好，OK，那咱们就开始今天的这个课程吧。上一节课呢，主要带大家一起看了一下在建模之前的一些工作啊，在我们应用机器学习做建模之前的一些工作，可能包括像说在数据方面的一些处理，在特征方面的一些处理。这节课呢，可能会集中给大家讲一下我们的一个做应用机器学习算法在实际数据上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过程。当然，实际的一个大的项目呢，这个过程是非常繁琐的，而且也是非常耗时的一个过程。那我们这个地方呢，把它做了一个缩影，我们给大家展示的，在一个小数据集上，会给大家展示在小数据集上的一个完整的一个机器学习的一个过程。包括数据的处理到特征工程，到这个模型的一个选择啊、优化各个环节，然后带大家一起看一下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些环节。OK，今天的主要的内容呢，可能会包括下面这些内容啊，我们会简单的提一下之前上一节课提到的，就是数据和特征这块的一些东西。然后会带大家一起来学习一下这个模型选择方面啊，然后交叉验证和寻找最佳的超参数这样一个过程。在这个模型，然后紧接着在这个过程可以帮助我们去搭建一个模型。建完模型之后呢，我们需要对模型做下一步的优化，这也是实际工程中经常会需要有的环节啊，而且大部分的精力可能都会集中在这个环节。那模型的优化呢？我们会给大家讲到，我们会去分析模型的状态，然后会做权重方面的分析，做一些 bad case 的一些分析，然后最后呢，我们经常实际工业界，并不会用一个模型去做完成所有的工作，很有可能我们会建多个模型，或者会用一些其他的一些模型融合的一些方法去提升我们这个模型的一个效果。然后最后我们会给大家，分享两个非常经典的一个机器学习的案例，基本上能囊括机器学习在实际数据上应用的一个全部的过程。因为有些同学说这一节课的 PPT 感觉内容比较少，比较少的原因是这些东我这节课讲到的东西呢，会给大家先做一个介绍在 PPT 上，然后我们会把它直接用起来，在实际的数据上一起来看这个东西是如何使用的。好，那我们就接着往下讲了啊。这个是上节课的部分，大家比较细的部分，大家可以回去再看看、听一下上节课的视频，或者看一看 PPT。我们说了，我们在实际应用机器学习去做算法、做建模、做实际数据上的建模之前呢，我们需要做一些数据上的一些处理，包括数据清洗，对吧？这个简短的说，就是我们要把不可信的这些样本都丢掉，然后把缺省值非常多的这些字段呢，我们要考虑，不用它，或者是用别的方式去使用它。比如说，大家可以看一看，有缺省值，这个字段上有缺省值的这些样本有没有一些共性？然后没有缺省值的这些样本是否有一个共性？等等。在做完数据清洗之后，要做采样嘛？我们说过，大部分的模型都是，对。这个正样本和负样本的比例都是非常敏感的，所以我们需要去做一些采样的一些工作，包括我们说了有上采样、下采样，对吧？去保证这个样本的均衡。具体的内容大家可以去听，看一看视频啊。OK，然后我们说了，在做完数据层面的处理之后，我们要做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对吧？叫做特征处理。它是特征工程的一部分啊，因为我们把特征工程 feature engineering 呢，直接，我这里的理解是把数据把它分为特征处理和特征选择两个部分。那我们这个地方的特征处理呢，会包括不同类型的特征做处理啊。上节课已经说过了，包括有连续的数值型的这种变量，对吧？有离散的这个类别型的变量，然后我们说了有个非常重要的时间类的这样一个变量，是在实际的应用中，其实这个变量非常非常的重，这种类型的特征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它能表征一个实时的一个需求，在很多场景下。然后文本类的，
文本类型的特征怎么处理，对吧？我们会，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们会做一些一些数值型或者是类别型的上面的一些统计型的一些特征，在这个的基础上呢，我们最后会去做一些组合特征，这个会增强最后模型的一个效果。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拿到了向量化的 vector 后的这个特征。紧接着，接下来我们也提了要做特征的选择，对吧？特征选择可能包括我们上节课主要提了有三种类型：过滤型、包裹型和嵌入型。说了过滤型的话，是考虑单个特征、单个 feature 和最后这个 y 值之间的一个相关度，根据这个东西去挑选哪些特征最相关，我们留下来；不相关的一些特征呢，我们给它踢掉。然后包裹型里面有一个算法叫做 RFE， 这个算法呢是逐步的去取一个子集，我会踢掉一部分的样本，看看在踢掉一部分的特征，看看在剩下这些特征上，我们的这个模型的效果是否还能和之前差别不太大，在一些评估标准上，比如说准确率，比如说 AUC， 如果差别没有变化特别大的话，我们可能那说明那部分特征踢掉的那部分特征就不是特别重要的，我们就把它踢了，逐步的这样踢，直到你给定的，你这里面会有个参数啊，大家可以去看。给定的这个特征的百分比，比如说我只留50%的特征，那它就会一直踢，踢到最不重要的50%的特征，或者是到我们的这个评判标准，比如说准确率或者 AUC， 现在已经没有很，你再减就会有很大的变化，在这个临界点上，那我们把剩下来的这些特征都留下来。OK， 我们说了嵌入型，嵌入型这个特征选择的方式呢，主要是基于模型的 select from model， 对吧？我们说了用 L1 正则化的话，如果在维度非常高的特征上，它具有一定的特征选择性的特征选择的作用，因为它是具备阶段性效应这样一个效应啊。好，然后我们接着看下面这一页，基本上是把我们的特征工程、特征的处理和特征选择所有的这些都囊括到一张纸上了啊。这个大家下去以后可以仔细的看一下。那我们从最前面的这个如何采集数据，到这个获取这些特征，到数据的清洗采样，然后单个特征的一些处理啊，比如说我们上节课提到的归一化、离散化，然后这个做亚变量，也就是 one-hot encoding， 然后包括 one-hot 的编码，也包括对确审值的一些处理。然后这个部分呢，其实是我们可大家可以理解成，我们把它做我们上节课讲的时候把它丢到了统计特征那部分，因为你可以做一些数据的一些变换，对吧？转换到 log 域、指数域等等。然后降维的部分的话，之后会给大家讲到。然后特征选择的部分的话，我们说了这三种类型，对吧？过滤型、包裹型和嵌入型。OK。好，那我们现在有了这么多特征，我们已经，那说明我们的数据已经储备好了，对吧？训练的数据、训练特征已经储备好了。紧接着我们就要用这部分的数据、这部分的特征来建一个模型了，然后就会到一个环节。我想说模型选择这块呢，我们有两种理解方式啊。第一种理解方式呢，就是大家在平常状态下理解的这个模型的选择，就会有很多同学问我说，老师，我现在有一些数据了，我有这样一个场景，比如说是分类或者是连续值预测这样一个场景，那我比如说我有多少样本，有多少正负样本，分类问题的话有多少正负样本啊，如果是连续值预测的话我有多少样本，然后我们怎么样去选择，我用什么样的模型会比较好，比如说我用线性回归呢，还是罗基斯特回归呢，还是之后我们会讲到的一些别的一些算法，一些分类算法，一些连续值预测的一些算法。那关于这个问题呢，我先说一句啊，我一般觉得这个问题非常难回答，原因是其实并没有哪一种模型是万能的，或者是它的功能是非常非常强的，适用于很多很多的场景，都是在你特定的这个特征处理特征工程之后拿到的这个数据上，对应不同的这个数据，我们会有比较恰当的一些模型来处理这个东西，来建这个模型，搭建这个模型。
啊，当然有一些比较通用的一些，我们说一些准则。那比如说这个地方，我给大家列的这张图，是我们针对这个包啊，大家如果用 scikit-learn 的话，这个包的话，它给我们提供的一个，人家其他的同学总结的一个 cheat 啊，就是大概是一个一般的一个法则啊。如果我们拿到一个问题的话，可以根据这个东西先来看一看，可能有哪些解决途径。啊，当然这里面会有很多算法，现在我们还没有学到，接着往后学的时候会学到，但没关系，我们现在先可以看一看。OK，我们看看，首先你现在拿到了一份数据过来，拿到了一份数据过来的话，我们会判断一个东西，我们判断一个东西是什么呢？你现在的样本量有多大？啊，它这个地方给了一个明确的数字啊，但这个数字不重要，并不意味着我们要根据严格按照它这个数字来判断啊。它的意思是什么呢？如果你现在的数据样本非常非常少的话，那你需要去做一件事情。一般情况下会有这样一个选择啊，要么你去多找一些数据来。为什么？因为机器学习这个东西必须要在大量的样本上才能学出来一个比较具有一般性泛化能力的这样一个模型，如果你给它的数据非常非常少的话，它在这个上面很快会达到一个状态，我们一会儿会提到，叫做过拟合，在那个达到那个状态下训练出来的模型，在其他的数据上是不太可用的，效果是非常差的，所以我们会建议你在这个情况下有两条路可以选择，第一，你去采集更多的数据，比如说你拉长时间窗口，采集数据的时间窗口，你找更多天数的时间，更多用户的数据过来。那第二种处理方式是，这个时候你干脆就不要用机器学习了，你去用一些人工的规则去处理这个东西。好，那如果样本，那现在我也有足够多的样本了，我样本能达到我要求了，那我们怎么去做这个事情呢？首先，你得区分你这个问题。你需要解决的这个问题到底是一个连续值的预测，还是一个离散值的预测？比如说，你现在要预测股市的行情，你要预测北京的房价、上海的房价、深圳的房价会有什么样的变化？这个时候，它是一个连续值的模型，所以我们会走这条路，叫做 regression，它是一个回归类的问题，对吧？我们会有一些回归的算法去解决这个问题。如果它现在是一个分类问题，也就是一个类别判定问题。比如说，举个例子说，你要判定这个一个场景下，金融场景下是否是虚假交易，你要判定一个用户是不是会点击你给他推荐的内容，一个用户是否会买你的东西，以及这个图片的内容到底是什么。这一类问题的话，我们叫做分类问题，对吧？我们会有一大堆的分类的算法来解释这个问题，所以你首先要确定你的问题到底是一个回归问题还是一个分类问题。然后呢，我们 OK，如果这是一个我们顺着这条路来，如果它是一个分类问题的话，如果它的样本量，接着你还需要看看你的样本量级，依旧和样本量级有关啊。如果它这个时候的样本量级不是特别大。不是特别大的话，我们可以采取一些分类算法来做啊，大家之后会学到的。比如说这个地方的它的 linear SVC 其实是线性的 SVM 啊，来做这个事情。你也可以，当然你也可以用，其实这个地方用它或者是你对特征做些处理，用逻辑思维回归都可以啊。LR，只不过说纯分类问题上来看的话，SVM 相对于逻辑思维回归的话，它的健壮性会好一些。所以它这个地方 cheat sheet 给的是会让你优先用SVM 这样一个算法，但实际上你特征处理的 OK 的话，其实逻辑思维回归也可以用，或者是你现在需要拿到一个具体的一个概率值去做一个排序的话，那你会优先用这样一个算法，叫逻辑思维回归，对吧？我们讲过这个算法。然后紧接着呢，它又给了一个判定，说你现在要看看这个东西它到底是不是一个文本数据。如果它是文本数据的话，我们有一类
统计，我们有一类和统计非常近的一类算法，叫做普苏贝叶斯啊。这个东西在自然语言处理上已经用了很多很多年了，而且在你的数据量非常大的时候，它效果是比较好的。所以，如果你是文本相关的一些分类的问题的话，你可以用这个非常经典的算法。当然，我们现在有很多新的算法也可以处理自然语言处理上的一些分类问题啊，比如说情感分析或者其他的一些分析，判别问题。比较经典的还是这个算法。OK，如果它不是一个文本的数据的话，那我们可能会用其他的一些分类的算法，比如我们说逻辑思维回归啊，比如说这个SVM 啊等等。它这个地方提了一个 K 最近零，但这个方法的话，它现在用的比较少，原因是这样一个方法的话，需要遍历所有的训练集，然后你要把所有的训练集的特征都存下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耗时间和存储的这样一个算法，所以现在用的不是那么多啊。一般我们会直接调到后面一步，用 SVM 或者是用逻辑思维回归，包括后面大家会学到的一些树相关的 tree base 的一些 model，决策树，增强 grading boosting，decision tree 等等来做这个事情啊。那如果这个时候的样本非常非常大的话，这个地方，如果你的样本量级非常非常大的话，这个是地方你用 SVM 这种算法是很难去做的，它训练的时间会非常非常长，而且这个最后能收敛到的一个程度是不太确定的，所以呢，这个时候我们优化的时候会用，不再用梯度下降，而会用随机梯度下降啊，就是 SGD 有这么一个算法，SGD 对，来做这个事情，然后可能会做一些和估计，这个之后大家会知道。我们现在说这条路径，就是其实大家可以看得到啊。我们从最前头过来的话，首先要区分这个东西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我们要解决的是一个什么样的问题。确定了这个问题之后呢，我们又再看数据的样本到底有多大，如果是什么样的一个规模的，在一定的规模下的话，我们是可以用某一些模型来处理的。如果它的样级非常非常大的话，可能我们要用一些别的一些分类器来做。用传统的这个一些分类算法的话，可能训练时间会比较长，或者训练它收敛不到那样一个程度啊，等等等等。好，如果这个时候它是一个连续值的话，它是一个连续值预测的一个问题的话啊，大家可以看到和左边其实很对称啊。我们也需要考虑样本的量级，如果量级比较小的话，我们可以考虑一些这 linear 的线性的回归等等一些，包括 SVR 是支持向量回归，包括像GBRT 之后大家会接触到啊，那个是回归树等等等等。如果样本量级非常大的话，我们可能需要一些别的处理啊。依旧是在最优化的时候，我们不能再用梯度下降这样一个算法了，可能会用到 SGD，用到随机梯度下降。啊，这个意思是我们每次求梯度的时候，我们在求那个它的梯度的时候，不会用到全部的样本，我们可能只会用里面的一个或者一小撮样本来做这个事情。如果这个时候你的维度非常高的话啊，维度非常高的话，我们会做一些处理，先做一些处理，去节省这个我们的一个计算资源，加快我们的速度，叫做。来，叫做维度约减，就是降维的这样一个处理啊。那这个处理呢，主要是我们会有一些算法，比如说 PPCA 这样的算法去做，把维度非常高的这个特征向量处理到维度比较低的，把它里面饱含的这些信息特征信息，把它集中一下，放到更低的维度，相对低一点的维度上。然后，再去做这个事情，再去做后续的一个训练，这样的话可以节省一部分的空间，同时呢，我们训练的这个，需要消耗的这个资源，这个内存也会少。当然，这个是属于你如果一定要归类的话，会把它归到无监督学习里面这一类。包括这个地方呢，给的一个建议是，如果这个算法，如果你现在要处理的，这个问题呢，它是一个已经有外值，也就是说是一个有监督学习的话，会走上面两条路径啊。有监督学习的话，
因为你是已知的这个标准答案，然后你去做这样一个训练嘛。如果你现在未标注的样本，你想去发现给你一些数据的样本，你去发现这些样本之间的一个关联性，或者是这些样本之间能挖掘出一些什么东西的话，我们会用到一类算法叫做聚类算法。这个之后也会提到哈，聚类算法会发现一个一个的数据团，这些数据团呢，它们之间会有一些共性。OK，聚类，我回答几个问题啊。有同学问到说，聚类和分类有什么样的区别？聚类是一类无监督学习的算法，也就是说，你给它的这个训练样本，或者你给它的这个样本是不带上最后的这个目标值外的，也就是你并不知道这个东西它是一个某一类，或者这个东西最后你要预测的这个类似于房价这样的东西，它的一个具体的值是多少，只是给了你一些样本，没有标记的数据样本，说你去看一看这些样本上你能发现什么样的规律。那我们会用聚类相关的算法去看看这些样本点在空间中的分布，可能有这部分是在一块的，这些样本点是在一块的，然后你再去看看这一个 cluster 这一个类里头，这一个聚类的这个类里面会有什么样的共性，这些样本点。SVC 呢？SVC 指的是其实就是 SVM，它这里面的话集中写了一个类。scikit-learn 里面，稍等，我看一下大家的问题。说聚类之后的标签怎么定义？聚类之后呢，我们只知道哪些数据是一个团儿的，就是是以组在一个团儿的，但他并不知道这个东西实际的含义是什么。你需要自己去把它用起来的话，你需要自己去看这同一团的聚到一团的这些样本之间有。他们有什么样的一个共性？聚类和分类有什么样的联系？聚类和分类，分类的话是你指定了有哪些类别，聚类的话是你指定你要聚成多少类，你可以指定有多少个聚类，它可以给你聚成这么多类，但是你并不，它，你没有办法提前知道每一类结果是什么。分类问题数据不用降维吗？分类问题数据也是需要降维的，也是需要做 PCA 的。它这个地方给了这个大家看到这张图啊，到 PPT 上去看这张图的话，给的这个图是一个参考，给大家做参考的。但实际上我们实际的可能会有一些调整在里面，有些微调整，包括像刚才同学讲到的说这个分类问题要不要先做降维？如果这个数据的维度非常高的话，我们也是需要做降维的。对，知识向量集分类器 （supporting vector classifier）。好，接下来有一部分同学提到的问题呢，可能现在没有办法直接去做更详细的解释，因为它会涉及到后面的一些模型或者知识啊。大家接着往后去学这些模型，然后再回过头来看这张图，你就能发现，你就能明白它这里面提到这些东西到底什么样的含义啊。聚类它其实就是一个分组，对。好，咱接着看啊，刚才这张图上给大家提到的这个模型选择呢，是说我现在有数据了，我也明确我现在要解决的是什么样的问题，那我应该选择哪一个模型去做这个事情。那我们说说模型选择的第二重含义，第二重含义是你现在知道你要用什么样的一个模型，你已经确定了你要用什么样的模型去解决这个问题，但是你现在想知道你，因为即使是同一个算法或者是同一个模型的话，其实我们也有很多参数可以选，对吧？我们有很多种可能性。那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去做这个选择？举一个最简单的一个例子啊，这个地方我们用的例子是一个线性回归的一个例子，线性回归的啊。这个例子呢是我有这样的一些样本点，大家可以看到这样一些样本点，对吧？我用这个绿色的这条线呢，就画出了它的一个标准答案的一个分布状况，就大致的一个标准的一个大致分布状况。然后我要用线性回归这样一个模型，我确定了我要用 linear regression 线性回归这样，或者说广义的线性回归，我们把它叫做多项式回归好了，去解决这样一个问题，这样一些样本点的拟合，那它会存在一个问题，因为它既然是一个多项式回归，广义的线性回归的话，多项式回归的话，那你一定存在一个问题，说那你取的这个 x
它最高次你要取到几次呢？对吧？同为这样一个模型，但你其实是有选择的，你可以知道你可以去选择你最高需要取到的这个次数 n 是几次。这个时候大家想一下，如果我取的 n 是零次，n 是零次表示它是一个常函数嘛，对吧？就是y 等于 m 这样一个常函数嘛。sorry，和这 m 重了，我们换一个值，比如说我们换成 c。y 等于 c 这样一个常函数的话，它就是一条直线，对吧？你会发现，你即使选了同一个模型，你选这样维度最高是 n 等于零的这样的模型的话，你怎么样也拟合不了这些点，对吧？好，你现在把这个最高次数 n 升到一维，也就是说你是 y 等于 kx 加 b 这种形式，一条直线了。你发现这条直线呢，你可以调，它可以尽最大可能去。你和这条绿色的这条真实的结果值，但会有一个问题，你发现你无论怎么样调，它和里面的部分样本点都会有一定的距离。所以呢，这个模型即使我们确定了是用多项式回归、用线性回归这样一个算法，你会发现我在选择其参数的时候，如果超这个叫应该。也叫模型选择啊！我在选择，如果我用一次的这个模型的时候，你会发现依旧做完成不了这个事情。但如果你现在选择二次，变成 y 等于 ax 方加 bx 加 c 这样一个二次的模型的时候，你发现我终于可以拟合出来啊，不一定是一条抛物线啊，可能这里头会有一些不呃说错了，这个时候是加了三次在里面。Sorry 啊，ax 立方加 bx 平方加 cx 加 d 啊，这样一个最高次，当你最高次 m，换成 m，好，最高次 m 取三的时候，大家知道三次的曲线它是有波峰也有波谷的嘛，对吧？那你可以更贴切的去拟合现在的这样一个数据样本的一个分布啊，这个地方略过了二次，因为你发现二次的话也很难去拟合这个分布啊。当然，你可以把 m 取得非常高啊，你可以取一个九次的一个曲线，次数越高的话，表明它可以拟合的它的一个分布，它的一个状况是越多的，对吧？所以你去做这样多项式，如果你最高次数取到九的话，你去做拟合的话，你会发现你可以拟合的非常非常好，但它会带来一些问题，一会儿我们会提到这个问题叫做过拟合，其实它在你当前给定的这些训练样本上的话，效果非常的好。它能穿过你每一个点，但它在你给的新的数据上效果不好了。所以呢，这个地方我们说模型选择第二重含义是，即使你选择了我用哪个模型，这个模型里头会有一些超参数，比如说多项式回归里头最高次的次数，比如说其他的一些分类器里面的，我们就说简单的说，这个时候你的正则化项。系数应该取多少，或者是你现在用的它，之后大家比如学到 SVM 的话，你会知道你知识向量积会有不同的核函数，那选择什么样的核函数啊？包括在逻辑思维里头，其实也可以做一些特征层面的一些映射啊，就说这个东西会影响你，即使你取了同一个模型，你也会有也是需要再去做一些选择的。我们来说一说模型选择的第二类。刚才我们说的第二类问题，就是你已经选定了，你现在用这个模型。那用这个模型的时候，你怎么样去选这些参数时候，我们的解决办法，这个办法叫做交叉验证。这是全体的数据集，大家经常会做一件事情啊。我们在线下去做一个模型的话，以及评估它效果的时候，我们经常会做一件事情，这是现在这个是全量的 full 的一个 data。我们会做一个事情，首先大家都知道是，我们会把这个数据分为训练集，对吧？和测试集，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都周知的。也就是我们需要拿一部分数据出来做训练，然后呢，我们会把这个训练得到的模型呢，在我们测试集上用一下，看看效果怎么样，对吧？但你会发现，如果你只把数据分成这个样式的话，那你没有办法去解决刚才这个问题，对吧？就是你最高次数是取几这个问题，
然后呢，所以呢，我们在机器学习里头，大家经常会听到，你如果去做机器学习相关的工作，你经常会听到一个概念叫做交叉验证，cross validation。交叉验证呢，意思是什么呢？我们现在把数据分成三部分，可能是举个例子，可能我们会用70%的数据去做训练集，20%的数据去做交叉验证集，10%的数据去做测试集。好，我们来解释一下这个区别啊。这几个东西，首先训练集大家都知道了，这个东西是用来建模的，对吧？这个 training data 它是用来帮助我们去训练出这个模型的。那这一部分是用来干嘛的呢？这个叫做 CV 集 cross validation 交叉验证集，对吧？然后最后这个是 test，我们分别有什么样的作用呢？这个是用来建模的，那交叉验证是用来干嘛？对，它是用来帮助我们做参数和模型的选择，就是参数的选择的。Test 做什么用呢？它只是在你选好了模型之后，我来测一下这个模型的效果怎么样，拿到这样一个结果。OK，然后所以我们说测试集只做模型的效果的一个评估，对吧？交叉验证集是用来做模型选择的。其实它是怎么做这个事情的呢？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他们怎么来做这个事情的。我们讲最经典，大家会看到最经典的一种交叉验证叫做 K 折交叉验证 （K-fold cross validation），它是怎么做的呢？它把训练集，大家看到了吧？这个是我们的 training data 训练集。它把训练集分成了如果你的这个，举个例子啊，现在是 K 折的交叉验证，如果 K 等于55，那我们会怎么做这个事情呢？K 等于5，意味着我们会把训练集先分成5个部分，看到吗？均匀的分成 fold 1、fold 2、fold 3、fold 4、fold 5五折，对吧？第一折、第二折、第三折、第四折、第五折。结果，然后它会做什么样的事情呢？它会轮番的用其中的某一折，比如说这个地方，最开始我们会取第五折，把第五折当做一个。我们的交叉验证集把前面四折当做真正的训练集，这变成了后来真正的训练集，而这个东西呢变成了一个交叉验证集。我们会做一个什么样的事情呢？刚才不是说了吗？我们要做这个模型的选择，对吧？有不同的维度，比如说就前面这个问题，我们现在要去做这个模型的一个选择，选择线性回归的多项式回归的这样一个最高的次数，那我们会。在这一部分样本上，训练样本上，在这部分训练样本上，用 n 等于，比如说0、1，刚才提到的3、9，我会去建四个模型。然后建完这四个模型之后呢，用这四个模型分别在这个交叉验证集 cross validation 上，这是同样一份数据嘛，对吧？我用这四个模型在同样一份数据上去拿到四个的评判标准，比如说你这个时候如果你用准确率的话，对吧？那你就是一个 accuracy，对吧？一个准确率一，准确率二，准确率三，准确率四。所以你从这里面去挑出来，比如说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模型，当然我们刚才的看到模型里面的话，肯定是等于九的时候拟合程度会比较好啊。一会儿我们会说我们在做完模型选择之后呢，我们会去评估一下它的一个状态，这个是后续的事情。我们现在先说怎么做这个模型的选择。模型选择的话，你会发现在前面这样一份数据集上啊，你可能会发现你用 KN 等于三和九效果都还不错。这只是一轮，我们如果做 K 折的交叉验证的话，这只是其中的一轮。我们会接着做另外一件，下面一件事情，我们会把第四折 fold four 作为我们现在的交叉验证集，然后用一二三五四折去做训练，我们会轮番做5次，对吧？这样的话，大家都会都明白，对吧？那我 K 折的交叉验证实际上是我做了五次，做了五，如果 K 等于五的话，其实是做了5次的这个训练，对吧？然后去对比。这个会对比他们的一个准确度，把这5次的准确度，比如说求一个平均，去做这样一件事情，然后从里头选出来目前这个准确率比较高的模型。所以呢，特征，所以模型选择这块啊，我们去选它的参数，或者是选它的这个，像前面这个模型选它的最高次数的话，其实我们依旧要依赖于我们的数据。
只不过现在的我们最传统的情况，我们会把数，我大家都知道的时候，我们会把数据分为训练集和测试集去做这个事情。我们在训练集上建模，对吧？在测试集上去测效果。但现在呢，因为多了一个环节，我们要选模型啊。即使我们现在确定了我们用某一类模型，我要选参数啊，那我们怎么去做这个事情呢？好，我把训练数据把它分成训练集和交叉验证集，就是训练集和交叉验证集。然后我们说了，非常非常经典，大家在各个，如果是一套完整的一个 package， 一套库去做机器学习的话，你在里头总可以发现一个 K 值的交叉验证。这样一个交叉验证做的事情呢，跟刚才区别在于，我增多了一些随机性，因为我不确定我现在取的这个训练，我分割的这个训练集和交叉验证集里面是不是覆盖的比较全，可能你在分割的时候分割的不太好，会导致有一部分的有倾向性的样本到了训练集里头，另外一部分有倾向性的样本到了交叉验证集里头。所以我做了一个事情，我把这个训练集分成了五个部分，轮番的用其中的某一折去做这个交叉验证集，用剩下来的四折去做这个训练集，然后我每一轮我都根据不同的参数去建这么多个模型，得到不同的准确率，然后我把这些准确率求一个平均。这样的话，我从里面挑出来准确率比较高的模型，不一定是一个啊。比如说刚才前面这个问题的话，可能你会发现3和9都还不错。至于说3和9怎么来挑的话，这个取决于我们待会儿会给大家讲到的，我们会去评估一下模型的一个状态。也就是说，我们先到目前为止，大家去看这个东西的话，你都会发现，三和九的话，应该是在训练集上效果都比较好，在交叉验证集上不好说。大家可以看啊，就是我们在这个情况下会挑出来一些不同的这个不同的参数得到的模型嘛，去看它的准确率。因为你交替的使用了不同的这个 fold， 不同的这个交叉验证集，不同的折去做交叉验证集，所以增大了它的一个平均性，你取错的可能性会比较小一些。最后的这部分我们 test data 我们是不动它的，我们只在最后用，只在最后去评估你现在拿到的这个模型。比如说你前面选了三次，那评估一下你现在三次的这个模型在一份新的数据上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准确率。如果你有其他评判标准的话，可能会有一些其他的标准啊。然后我们来说，我们说了刚才我们在做的事情叫做模型的选择，对吧？模型选择第二重含义其实是选参数的一个过程，然后所以我们就要明确这个模型参数它具体的含义。这个东西怎么做呢？大家如果去用一般情况下，大家如果之后工作了的话，如果在互联网公司去做或者是其他的一些行业啊，去用机器学习去做相关事情的话，你基本上很少情况下我们会自己的完整的写一个算法，写一个机器学习的一个算法，一个模型，基本上都是在现有的一些开源的这个 package 上去做这个事情，或者是你把开源的东西改一改。所以我们需要去了解它这个模型里面的各个参数它的含义，以及对最后模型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影响，这个非常重要啊。举个例子来说，我们就拿之前第五课讲过的罗杰斯特回归去讲这个事情吧，对吧？我们现在来取的话，我中间先回答一个问题吧。有同学问到了说交叉验证集是不是可以用来选择是 SVM 或者是逻辑回归。对，可以做这个事情，就是这个在这个环节也是可以做的。当你确定你的这个你明确了你要解决的问题，你明确你的样本的数量大小，你发现这两个算法都可以用来解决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可以用交叉验证去评估你现在到底是用 SVM 还是用这知识向量机，还是用这个逻辑回归、逻辑斯特回归，取到效果会比较好，是可以用这个事情来用这个来做的，可以做这个事情。对，但一般情况下，我们说交叉验证的话，确实选的是超参数，也就是这个模型里头，我们需要提供一些初始的一些参数，让它去做这个训练。举个例子来说，大家要学会去看，如果是工程上去应用的话，大家要学会去看相关的这个包或者库啊，比如说这个地方的。我们用 scikit-learn 的话，它比较全啊。这个 package 呢，是我们之所以这个地方一直在给大家用这个 Python 的 package， 是因为scikit-learn 它是一个覆盖非常非常全的一个模型，它是一个集大成者，基本上是把现在市面上有的用 C++ 实现的各种各样的算法，在上面加了一层 Python 的一个封装。
然后拿来给大家用。比如说它里面的罗基斯特回归的话，其实就封装了我们上次之前给大家提到的 Liblinear 这样一个 package。好，我们就说这个模型吧。现在我大家学会去看文档嘛。如果我们确定用 scikit-learn 这个 package 的话，然后我们现在用罗基斯特回归，我们去找到这样一个模型，对吧？我们找到这样一个模型以后，什么东西叫做我们可以调的参数呢？超参数呢？你看啊，这个模型它有一些初始值，你可以设定的一些值，比如说这个地方的，你会告诉它我需要用 L2 正则化，对吧？这个是我的正则化的一个正则化项的一个系数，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参数啊，都可以调，包括最后这个 njobs 是并行的任务个数啊，包括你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解决，有 liblinear 对吧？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方式等等，我们说一个东西啊，比如说我们说这个 C。就是我们上次用的罗基斯回归里面正则化项的这样一个系数，大家都我上次发了一个 iPython notebook， 大家都看到那个结果了，对吧？我们在取不同 C 的时候呢，其实最后的结果是不一样的。对对，最后结果我们要明确这个事情啊。比如说这个时候的 C 如果取得太大太小的话会怎么样？太小的话它没有约束住原来这个模型的一个。在整个空间里头一个选择性，它的选择性太多了，会导致它选到一些波动非常大的一些边界来拟合这个分类，所以最后这个东西呢在测试上的效果是非常好的，但它在测试级上效果不太好，这个东西叫做过拟合，一会儿我们会提到。如果你取得 C 比较合适的话，那它大致是一个比较圆滑的一个分界的这样一条曲线，它能够把这些正负样本点分得差不多，当然会有一些错啊，分得差不多，但这个东西呢在我们测试级上效果是非常好的。如果你的 C 取得非常大的话，会意味着你在做梯度下降的时候，大家在最小化的实际上是你正则化那一项那一个部分，而不是前面真正的你损失函数标准损失函数那一部分，所以你拿到这个模型呢会是一个，大家可以看到啊，就是我们把它叫做一个偏差比较大 bias 比较大的一个 model 这个部分呢给大家讲的主要是告诉大家我们要学会去看这个有哪些参数，然后参数分别含义是什么。至于说参数怎么选的话，大家可以参考前面的我们说的交叉 K 值的交叉验证去做这个事情，对吧？sorry， 这个地方有同学问到 lambda 是什么， lambda 其实对应的是这头 C， 所以我说要去看文档的含义，是因为大家对这个东西定义它给的这个名字是不一样的。我们在我们的公式里头给的这个正则化的这个参数是 lambda， 就是是一个这样一个参数，实际上这里参数给的是 C 啊。OK， 交叉验证的话，如果大家用我们的 scikit-learn 的话，大家在 grid search 里头可以找到一个函数叫 grid search cross validation， 像 CV 这样一个函数，对吧？这个函数呢大家可以看得到啊，你看我们刚才是不是选，你看你可以给定不同的参数，你看 parameter grid 就是你去搜索这个你现在哪个参数是最佳的，你会给它，你可以给它一些 C 的选项，就是刚才我们说正则化的系数的一些选项给它，这是一参数啊，大家不用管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不同的核函数。我们刚才说了这个 SVM 的话它有不同的核函数，对，你丢给它以后，你设定了这样的一个不同的参数组，然后丢给它以后，我们通过这个它的一个交叉验证的一个函数啊 cross validation 的一个函数呢，就可以完成这样一个事情。还有一些其他的函数大家可以去阅读一下文档，就是我们不可能说一节课上跟大家把所有的这个函数都列出来，大家自己去看这个文档，有问题的话可以课后再提问或者怎么样，对吧？ CV 就是 cross validation 的缩写。好，我们来接着我们看一个事情啊，刚才我们说了模型选择，对吧？那你选了一个模型，你现在选了一个模型了，那你怎么知你建了一个模型，你怎么知道你这个模型现在效果怎么样呢？所以我们要考量的一个东西叫做模型的状态。这个东西呢是要它会综合考量我们的数据在我们的训练集和我们的我们叫做交叉验证集好了，交叉验证集上的一个具体的一个状态。有两个非常非常重要的状态叫做过拟合和欠拟合。一般情况下你在工程应用上你建了一个模型以后一定是第一时间要去查这个东西的。我们现在模型的状态是什么样的？过拟合在英文里头叫 overfitting， 它也有别的一个
一个称一称呼啊，他就会看到一个别的称呼叫做高波动性 high variance，然后嵌离合呢是 underfitting，也叫做高偏差 high bias。我们来看，我们用三个图来表征一下这个东西具体含义是什么。假如说我现在有这样一个带状的一个样本点分布，对吧？如果我们现在我们要去做这个参数的一个选择，对吧？我们选择不同的参数、不同的模型。那像刚才这个问题，大家看到了，如果这个带状的这个样本点分布的话，我需要用一条直线去拟合的话，我取 n 等于一的话，你会发现你这个东西怎么，无论你怎么样去调整这条直线的斜率和它的一个截距这个点，你会发现它都没有办法去拟合这样一个弯曲的这样一个带状的点分布。这种状况我们把它叫做嵌拟合 high bias。原因为什么我们把它叫做 high bias 高偏差呢？是因为大家仔细去看会发现有很多样本点和它的偏离非常的远，所以我们把它叫做高偏差 high bias。我们看第二类情况，如果我现在取的是一个 n 等于二，一个二次函数的话，如果是一个二次函数的话，那大家看二次函数的话，基本上可以模拟出这条曲线的这个带状的点的一个分布状况，对吧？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把这种状况呢是 just right，差不多，就刚刚好。如果现在你取的 n 非常高，比如说你取了9次，它可以是一个波动非常非常大的一条曲线，可以穿过你每一个点，甚至穿过你每个样本点。这个时候呢，大家会觉得这个，哎，好像在我们训练集上拟合的非常好，对吧？但你实际上你新来一个样本点，可能在这儿啊。可能我们只需要拟合到这样一个程度就够了。新来一个样本点可能就在这条曲线的周边，它还有可能还是可能和你训练集上的这个得到这条曲线，你9次的这条曲线差别非常大。所以这个情况，我们把它叫做过拟合或者叫做高波动，大家比较好理解，对吧？高波动是因为你现在这条曲线它的这个波动性太大了，你只要有训练集里头有一个样本点在这儿，我就要去调一下这条曲线，让它穿到这儿。这里有一个样本点，我就把它拉上去，再让它下来，对吧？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把这种过程，这个状态叫做过拟合，或者叫高波动，对吧？High variance 这样一个过程。下面有一个图啊，带大家简单比较有趣的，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东西。嵌拟合是什么呢？是我给你了一些样本点，实际上我没有找到里面的规律嘛，对吧？依旧是这样，反在这儿。如果错了啊，这个东西是因为是一张图拿下来的，我们没有去改上面的标题啊。这个状况就对应我们上面说的嵌拟合或者叫 underfitting。第二种状况呢是，哎，我找到了一些它们之间的一些关联规律，对吧？所以这个情况 just OK，刚刚好。如果 overfitting 呢，过拟合是什么呢？就是你死命的想啊想，我能在训练集上做到什么样一个程度？然后你画出了一只猫，但这个东西是我们实际的这个样本之间的一个关联，真实的一个关联表述吗？并不是，对吧？过拟合就是你想多了。所以我后面我们有几个例子啊，来给大家，大家先明确，我们模型里头有这样两种状态，这样两种不正确的状态，一种叫做过拟合，一种叫做嵌拟合。一会儿我们告诉大家怎么去判断这个东西。好，所以这个地方有几则小小的笑话啊。第一则笑话是我在知乎上看的，我觉得这个同学非常有才华，说是有一个非洲的一个酋长，因为大家知道嘛，非洲这种地方的话啊，当然现在也有些发达的地方啊，就是说他的意思就是你不能长时间接触到这个外面的一些文明的一些地方，然后有时候有记者在机场截住了他，问他说用英语问他说你路途愉快吗？觉得他有一段噪声。然后用纯正的英语说：“是的，非常舒适。你准备在这待多久呢？”又是一段噪声，说：“啊，那个，然后说大约3星期。”我想，其实记者就很纳闷儿，说：“你在哪儿学到的这英语啊？”酋长说了：“我从短波收音机里。”这个东西，这个形容的非常贴切啊。原因是什么？大家想想，如果他没有外界资源的话，这个就犹如我们拿到训练集啊，我们现在是不知道这些样本的分布的。我们拿过来之后呢？收音机嘛，总会有噪声，里头会有滋滋啦啦的噪声。他并不知道这个东西发出的声音是英语还是不是英语，所以他把这些东西也学下来了，学过了，对吧？我只需要学英文的表述就好了，学偏了，我现在把这些短波收音机里头噪声也都学进来了，对吧？所以嵌拟合就是嵌拟合的意思是你太天真了，你啥也没想，你从这些数据样本点里头啥也没学到，过拟合就是你想太多了，哥们儿。好吧，那说过拟合，
过拟合一般是女生遇到几个渣男就得出一个结论，说男人没一个好东西。好，然后我们来说一说怎么来评定这个模型的效果，模型的状态，说错了啊，模型的状态，怎么样去知道我模型现在处于哪种状态是刚刚好呢？还是说我们刚才说的这个过拟合或者欠拟合不同的状态啊？我们来看看，如果是我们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这个东西不是工业，不是学术界在用，是真的工程上，我们不一定会严格画这样一条曲线，但是一会儿我们会跟大家说，我们确实是借助于这样一个东西来分析你现在模型到底处于什么样一个状态。如果大家还记得我们刚才说了有三种状态，对吧？一种状态叫做高偏差，也就是我们说的欠拟合，underfitting 的状态。这个时候是什么呢？大家想一想啊，如果 underfitting，我们刚才说了，我们要用一条直线去拟合这样一个这样一些样本点嘛，对吧？我们要用一条直线去拟合这样一个样本点，那你会发现呢？当你的我们我先说一下这条曲线我们是怎么画出来的啊？我们会横坐标是什么呢？横坐标是我们会取不同量的训练样本。纵坐标是什么呢？是准确度，就是这个地方说到的 accuracy，准确度。然后你会再取不同的量级的样本点，分别求出一个准确度，然后拿到这样一条。在你的训练集，大家还记得吗？我们刚才说了有两，我们把它拆成两个部分了，一个叫训练集，还一个是大家可以理解成测试集，但实际上叫做交叉验证集，对吧？CV 集上去做这个事情，会分别去画出他们在不同量的训练样本上的一个准确率的一个状况，然后把它连起来，得到了这样两条曲线，啊，得到这样两条曲线。然后我们来看，根据这两条曲线来判定我们现在模型到底处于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好，我们来说，如果现在它是一个 high bias 一个欠拟合的状态，我们看看这条曲线会怎么样？大家想想，在数据样本点非常少的时候，数据样本点非常小的、非常少的时候呢？sorry，这个地方的话，应该是下面这一部分可能是。我们的上面这部分的话是一个 chaining data，下面这部分是我们的一个 CV 啊，我说错了。好，我们来看看，随着这个样本点增多，开始非常少，样本点非常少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训练集，你的训练集上准确度还是，因为就一个点嘛，或者就两个点的时候，你发现还可以，还挺高的。准确度比较高，但随着你的样本点增多了，你再用一条直线去画它，去拟合它的话，你会发现，如果它是一个分类问题的话，我们一般准确率用那个回归问题也没问题啊。准确率你会发现，这个时候它准确率就逐步的在降了，就随着你样本增多，它越来越难拟合这个样本了。你用一条直线，对吧？所以它准确率就会降了。在你的交叉验证集上呢？交叉验证集，因为它是一个新的一个集合啊，可能它根本就不在这个现在的这个一个它取的一个范畴内，所以它开始的准确度可能会比较的低。但随着你这条直线呢，逐步的再去拟合你现在这条曲线，那它会逐渐的贴近你在交叉验证集上的这个样本点的分布啊，可能在这儿或者是在哪儿，所以它的准确度会逐步的增高的。总之，大家记住，在欠拟合的这个状态下呢，我们当随着训练样本点逐渐的增多，非常非常多样本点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在训练集和测试集上呢，准确度都不太高，都不太高。我们希望它有这么高的一个准确度，但实际的准确度可能大概就到这个程度了。但你会发现这两条曲线到后面，在样本点非常多的时候，它们会非常的贴近。贴近的原因是什么呢？是因为你本来也拟合不太好，那你在你的训练集和你的测试集上准确度就一样了，基本上就差不多了，而且都不太好预测的。如果是高偏差、高波动或者叫过拟合的这种状况下呢，你会发现什么呢？
过拟合的这种状态下，你会发现它在训练集上面的效果非常非常的好。为什么呀？因为你取了九次的曲线嘛，对吧？你取了九次曲线的话，它怎么样都，你训练集你怎么样变，我都能想办法去穿过你，所以它准确度非常非常高。但随着样本点逐渐的增多，你会发现即使是九次的这样的曲线，它去拟合起来也有一些困难，对吧？比如说样本点又在这儿，这又多了一个样本点，这又多了一个样本点，所以它拟合起来也会有一些困难。所以你会发现，随着样本数的增多，这个准确度是在慢慢的降的，但降的不太多，因为你既然模型你非常非常复杂，波动非常非常高的话，那你总可以想办法去拟合嘛。但在你的 CV 级或者说交叉验证级上，这个就很惨了。原因是什么？当样本点非常少的时候，你用来验证的样本点非常少的时候，那它可能很随机啊，在你不知道它在哪个位置，所以它准确度其实是不高的。但随着这个你现在的样本，你大家想想，样本如果逐渐增多的时候，是不是这个样本大体上也能够表征它的一个大致的一个分布？所以你这个时候虽然还是高波动的过拟合的，但你也会逐步的过拟合到原本的一个大致的一个分布上。所以这个时候，你随着样本的增多，它慢慢的，它的这个对它的一个拟合状态就还好了，就是你准确度就慢慢上去了，上去了一些。但是你会发现一个问题是，大家仔细看这个图，你会发现你在过拟合的状况下，你的这个 CV，你的这个交叉验证集上的这部分数据的准确率和你在去年集上准确率中间永远都会有一个差距在。这个地方永远都会有一个差距在，当然这个差距可以随着你把样本点增多，这个差距会逐渐的变小，但你会发现它们之间永远都会有一个差距。这个差距呢，意味着我在训练集上准确度是高的，我想办法去拟合了我训练集上所有的样本，但在我的交叉验证集上的话，它是新的样本，我没有见过的样本，那我对它拟合的状态就会差一些，没有在训练集上那么好。当然，我们最期望的状态是这样了，是大家知道，随着样本的增多，我们的这个训练集总会拟合的越来越差的嘛，对吧？因为你样本越来越多了，我没有办法去满足每一个样本了。我很努力在做这件事情，但我不一定能做到。所以呢，这条曲线永远都是降的。而在我们的这个CV 集上，或者是我们交叉验证集上的话，随着样本增多的话，它是慢慢的这个准确度。随着我们训练样本啊，注意啊，我们这个地方说训练样本啊，训练样本增多的话，在我们给定的这个测试，给定的这个交叉验证集上，你会发现它的这个准确度是慢慢的提升的。大概是这样三条曲线，大家来看差别是什么啊？差别是在欠拟合的状态下，曲线的变化率情况都是一样的，就是在随着训练样本增多，这一条训练集上的这个准确度，这条曲线是降的，在你的交叉验证集上的准确度是升的。对吧？这个状态都是这个过程，大致的这个状况变化状况都是一样的，但同时呢，你会发现你在欠拟合的状态下呢，它们最后两条曲线会非常接近，但接近的这个值非常的小，也就是现在你在训你这个模型选的意思就是你这个模型不对，你学不到东西，你现在你在你的训练集上你都学不到东西，你更别说在我交叉验证集上了，所以我根本就拿不到好的准确率。第二个情况是我们说的，如果这个时候过拟合了，你会发现你在训练集上的准确度，哎，蛮高的，挺不错的。但你会发现你在你的交叉验证集上效果不太好，一般。但是随着你这个样本增多呢，它有好转。只不过你的训练集和你测试你的交叉验证集上的这个准确率之间总是有那么一个 gap，有那么一个差距在的。这个时候，我们把它认定为是过拟合。正常的比较好、比较完美的这个模型的状态是这样的：是你现在你的训练集和你的交叉验证集最后达到的这个准确度差不太多，中间可能会有一个差距，但不是那么大，还行。然后有同学来问到，刚才我回答一下同学问的几个问题啊，说实际工程中怎么确定红色的？Desire accuracy，这一条我们希望达到的这个准确度呢，实际上在工程上呢，我们不太会用这个东西，或者说你可以自己去制定一个，但我们实际上不太用，我们实际上只会去看，首先你的训练集和你的交叉验证集这两个集合上的你的这个准确率怎么样，是都
同时都很低呢，这个时候可能你就会考虑是不是欠拟合。如果都同时都，如果是在训练集上效果很好，在测试集上也还不错，但是他们之间会有一个差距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认定也许它是过拟合的，我要想一下办法去解决过拟合的这个问题。如果这个时候它是一个差不多，刚刚将将好，这两个东西差距不是那么大的时候，你会发现是 OK 的。然后至于大家说这个东西怎么去知道两条曲线之间的距离是大还是小的话，这个可能和具体的场景有关系。跟大家举一个例子，我们在做点击率预估的时候，我们最后参考的指标叫 AUC 这个东西，有一个指标，这个指标是综合了这个准确率和召回啊两个东西来做的。这个值呢，我们一般情况下可以做，如果做的还不错的话。这个值，Google 号称可以，Google 号称做到了0.9左右，然后百度大概在0.8几，对，如果做得好的话，可能在0.8几。你会什么时候是大家会觉得这个东西是将将好呢？就是你的训练集上的准确 AUC 可能会高一些，比如说0.87。如果你的这个交叉验证集上拿到的结果大概是0.85，那你觉得这个东西基本上是 OK 的。但如果这个是0.87，这个值是0.67的话，那你会觉得这个时候可能是处在一个过拟合的一个状态。也就是说，你尽量的不要让他们处在，让你最后根据不同的评判标准来定啊。但是如果这个东西，如果它之间相差不在一个量级，没有，你看0.87和0.67这是差了一个量级，对吧？这都10%、百分之几以上了，对吧？所以这个时候它一定是有问题的，就是属于过拟合了。那如果0.87和0.85的话，它们之间差距没有这么大，这个时候我们会认定它可能有那么一点点还可以提升的空，还有那么一些还可以提升的空间。但现在基本上我们的模型的状态是 OK 的，对。所以工程上我们不会去严，我们不一定会严格画出这样一条曲线，但我们会去看在。随着样本增多，它们的一个变化情况，我们会确实会取一些样本去做这个事情。然后在大样本的情况下，我们会去看最后的这个结果到底是相差不大，还是说相差特别大，还是说相差不大但都很小。一般情况下工程上的话，大家欠拟合这种状态会比较少啊，因为你一般去建模前面准备工作都会比较充分，一般特征啊各种东西提的都还可以，所以我们比较担心的会出现过拟合这个状态。不，减缓这个状态可以拿到一个比较合适的一个模型。好，我们来看一看，我们刚才说了啊，我们非常不喜欢的两种模型的状态，一种叫做过拟合，一种叫做欠拟合。而工程中非常非常担心会出现的一种状态叫做过拟合。这种情况比较多，欠拟合的话，除非你现在做的这件事情呢，你思考就不够，那你做的这个模型可能就没有太大的作用啊。好，我们说过拟合这种状态，你怎么去缓解呢？大家看刚才这个图，发现了吗？随着训练样本逐渐的增多，你会发现这两条曲线逐渐之间的距离在逐渐的变小，也就慢慢的快贴在贴贴近。当然，它们之间总会有个差距。刚才我们说了，如果是过拟合的话，但它们会慢慢的贴近。原因呢也非常简单，原因是当你的点非常非常多的时候，它再波动，它也很难去拟合全部的样本了。它总归是要大致的表征出所有样本的一个状态吧，就是大致的表征出这么多样本的状态，可就会慢慢的填补这个样本空间里头的一个拟，它的一个拟合的一个情况，所以逐渐的这两条曲线会慢慢的收起来，逐渐的贴近。所以第一项，如果你发现你的模型现在处于过拟合，去找更多的数据来去学习，也就是说 get more data，对吧？第二项是什么呢？过拟合，大家记得我们之前说了，我们在提这个逻辑思维回归的时候就提到过拟合这个东西了啊，但我们当时没有告诉大家怎么去判定，我们说了一个东西叫正则化嘛，对吧？我们不要让它太骄傲嘛，所以我们要做的一件事情是我们可以增大这个正则化项的系数，也就是说你现在不仅要让这个模型尽量的去这条曲线尽量的去贴近这些点，而且你同时要保证我的这些参数，这些 W 是或者 Omega 对吧？它们的如果是 L2 的话是平方和，它们这个东西加在一块儿也是小的，对吧？然后第三种，当然你也许是你现在的特征特别特别多，所以你把你的训练集上的样本拟合得很好了，所以你也许可以考虑减少一下特征的个数，但这个不推荐啊，不推荐。
非常不推荐大家去做这个事情。我们推荐前两条，如果有条件的话，大家去找更多的训练样本来训练，同时把你的正则化项的系数调大一些。然后我们回答几个问题吧，看看同学们问的问题啊，说这个样本增多就能够避免过拟合，样本增多可以缓解过拟合，我们没有不避免这个说法。正则化，至于说正则化系数的话，大家都知道我们的这个 loss function，我们这个 J theta，我们前面说了啊，前面是一部分用来评价，比如说在连续值预测里头是一个平方，对吧？然后后面会有一个我们说了 sigma 前面的系数。的平方项，然后这个前面我们乘一个系数叫 lambda，这个东西，lambda 或者是你在 scikit-learn 里头会看到一个参数叫做 c，这个东西的话就是你现在正则化的一个系数。你调大这个 lambda 意味着什么呀？意味着你在最小化损失函数的时候，我要最小化这些系数的平方和，要最小化的更厉害。对，如果 lambda 调小的话，它的就可以比较好的去减小这个东西。对，所以这个正则化系数就这个意思啊。如果嵌拟合呢？如果你现在你嵌拟合，你用直线去拟合你现在的这个曲线呢？怎么办呢？去找更多的特征，找更多的特征意思是什么呢？其实大家可以理解嘛。我现在要去拟合这样一个分布的话，我用直线去拟合的话，肯定是有一些问题的。但如果我造出来一个 feature 是二次项，对吧？这个地方找更多特征，并不指代的是你要去找新的特征啊，可能在原有特征上去做一些映射或者做一些组合，可以拿到。比如说你造出来一个二次的项，你就发现它现在那条直线那个多项式它就能够拟合这样一个东西了，对吧？找更多的特征，或者你把你的正则化的系数调小一点，对吧？好，这是一个处理状态啊。我们接着说，我们在实际的项目中做模型效果优化会做的第三步。如果你现在用的是一个线性的模型，而且实际工业界很多的模型都是这样一个状态，线性的模型，不管你用的是对连续值预测的一个 linear 的 regression，还是线性回归，还是用的罗杰斯特回归，对吧？logistic regression 里面，如果你没有做特征映射，是一个线性的和的话。那我们大家都知道啊，我们讲完这一页，一会儿休息一下啊。我们大家都知道，所以里面拿到的东西是 theta 零，其实有个 x 零，对吧？x 零，但是是一加上 theta 一 x 一加 theta 二 x 二加。那大家训练出来这个模型拿到的东西是什么呀？就是一组 theta 嘛，对吧？我拿到的东西不就是这么一组东西吗？一个向量，这个向量是每一个特征它的一个权重嘛，对吧？那大家，我们会去分析这个东西啊。你用的如果是线性，sorry，这多了一个字啊，这个不要，是线性或者是用的线性和的一个模型的话，包括啊，不包括，但是可能还有更多的模型，我这只列了一些线性回归、罗杰斯特回归、线性的罗杰斯特回归啊，包括线性的 SVM 等等，你去拿到的东西都是一组权重，一组权重，但这组权重是有实际物理含义的。它不太一样，它有实际物理含义。比如说，有实际物理含义的意思是你知道你的这个特征 x1 指代的是什么。比如说，我们在线性回归或者罗杰斯回归里面提到啊，线性回归里面提到的这个房子的面积啊，对吧？这个也许是 size 啊，也许这个是你的卧室的个数啊，对吧？你的卧室的是几居，对吧？那你最后你会拿到一个模型，对吧？我们会去看这个模型里面。比如说，你的 theta 一，这个 theta 一现在这个参数非常大，比其他的参数都要大，比其他 theta 零、theta 二，一直到 theta n 都要大。那你可能想，哎呀，那这个房子的面积影响非常大呀。那你就要想一想，我们可不可以在现在的这个特征、这个房子的面积上去做一些更细化的工作呢？比如说，我面积的话，我要不要再拆一下呀？拆成这个厨房的面积啊，客厅的面积啊，卧室的面积啊，对不对？或者说，我要不要引入一个这个面积，房子面积的平方项啊，开根号项啊，等等，对吧？那既然所以这一步工作的意义是什么？意义在于说，我们去看具备实际物理含义的哪一个特征的效果是影响是非常大的。这个不一定是大，不一定是 theta 一非常大，是 theta 一的绝对值，其实是。因为它可能是正相关或者是负相关，
我们去看它绝对值的大小。如果它绝对值非常大，像我刚才说的，那说明这个特征非常的有用，是吧？是我们这个房子的面积占了主导作用。那我可能要想一想了，是说这个要不要引入，比如说各个房间是吧？卧室啊，不同功能的各个房间的面积，或者是这个面积的平方项或者根号项等等，对吧？去做一些更细化的工作，或者是什么呢？既然这个面积比较有用，那我是不是要想一想，我把我的这个做一些组合的一些特征啊，或统计的一些特征啊，用这个面积的话，用这个面积去总的面积去除以这个卧室的面积啊，或除以客厅的面积啊等等，对吧？一些统计的特征，或者是用它和其他的东西去组一些特征，比如说用房子的面积去和这个你现在的这个房间的个数去组一下，因为如果你是一个100多平米的房子，但你只有2个房间的话，这个是一个非常不合理的一个布局，对吧？那可能这个东西人家不太愿意买了，所以你可以尝试着用这个维度比较重要的这个维权重比较绝对值非常高这样一个特征去做一些事情，对吧？去做更细的工作，我刚才说了，对吧？在这个面积上，或者是想办法看看能不能去做一些统计，或者是特征组合上的一些事情，对吧？这个是经常我们要做到的啊，就是大家说得到模型了，模型怎么分析呢？分析权重，而且工业界很多是线性的模型啊。咱们回答几个问题，然后歇5分钟，歇10分钟。看看大家问的啊，说。等等，我们看一下这些特征，比如说 size 平方开根号，这些情况太多了，有什么准则吗？这个东西的话，没有准则，我们只能自己去试，再交叉验证集上去试。当然一般情况下而言，你不会用到面积的立方这种维度非常高的特征，因为维度非常高的特征意味着它的波动非常大，这个可能是有风险的，所以。比如说面积这个维度上，我们可能也只会考虑说平方项或者根号项等等，对吧？就 OK 了。这就是 LR 解释性强的原因，对。然后，如果有一维我已经知道非常重要，我能手工增大它的权重吗？不行，因为你手工增大它的权重，意味着你改了这个模型，意味着你自己把这个二次函数的。他训练到的这个二次函数的最低点给挪到别的地方了，这个是不行的，所以一定要只。那怎么做？怎么做呢？刚才我说了怎么做啊？做更细化的工作嘛，或者是一些特征组合嘛，而不是说单纯的在这一项这个特征上去做它权重的手工做权重调整，这个是不 OK 的啊。稍等，我看看同学们的问题啊。说可以解释一下 VC 的准确率，每一次是怎么算的吗？这个很简单，你取了前面4部分做训练，那你就在最后一折上这个交叉验证这一折上去做一个评估就好了，准确率。只不过你现在你会轮番的用每一折去做交叉验证集，所以会拿到，比如说5折的话，你就会拿到5个准确率，求一平均，对吧？更细化的工作的话。刚才我说了，如果这个面积非常重要的话，你可以考虑一下，你是不是要分一下卧室的面积，或者是客厅的面积，或者是他们的面积，或者是他们面积的比等等，这样一些统计的特征，或者是平方项，或者是立方项，或者开根号等等，对吧？size 和 size 平方和 size 开根号是相关的，但他们不是线性相关的。我们现在用的是线性模型，只要他们不是线性相关的话。这个 feature 是可以用的。线性回归的话，最高次方向要先猜出来再试吗？一般情况下，我们不会用次数太高的 feature。我刚才说了，它的那个波动性太强了。而且现在工业界用的比较多的是，我们会想办法用线性的模型去逼近非线性的这样一个模型的效果。权重高意味着比较重要，对，权重大或者是权重特别小，也就是说它绝对值大的话，意味着比较重要。折数如何选择？一般情况下我们选5折，凡10折以内。特征组合怎么组合？这个去看之前的这个我们上一堂课的内容，好吧？拟合的那些公式怎么得出？这个我没太明白你的意思。正则化项可以防止过拟合，正则化项可以减缓过拟合。这个你要把你正则化项的那个系数，取合适一些。
一般10个左右的 fold 是 OK 的，对。比如房子的一个特征，刚才我说过了，你可以用这个，比如说房子面积组合上你这个房子的个数，房子里面房间的个数等等，对吧？这是一个组合项，它是一个有或者没有的状态。比如说面积大小为100平到110平的房间，然后 and 组合一个三个卧室，对吧？组合特征和之前两个单独的特征是线性相关的吗？这个不是的。组合的形式是什么？是向量，是向量。组合完了之后，你可以去做一个弯号的编码嘛？这个是特征工程那部分的内容，对吧？好，我们回答完远方同学的这个问题，我们就休息一下。说这些东西是怎么得到的，是吧？这个东西是自己想的呀。你觉得这个东西可能会和什么相关？然后我告诉你，实际一般我们工业界的话，用你提到的这个 y 等于 ax 加 b 或者是平方项，有可能，但三次方一般不会到。我刚才只是我举这个例子，只是为了告诉大家这个。我们的模型可能会有过拟合或者欠拟合的状态，对，这是三个模型，对，好，然后我们休息一下吧，好吧，休息5分钟，然后咱们接着讲，好，那咱接着往下讲，我们实际上拿到模型之后呢，除了刚才说线性模型里头的权重分析，我们会做第二件事情，叫做，这个是经常在做的事情，基本上。你一个模型上去了之后，你要做调优，你就会看的事情叫做这个 best case 的分析嘛，对吧？这些你实际上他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呢？把我们分类器在测试级上面、训练级和交叉验证级和测试级上面的那些分错的样本拿出来，说看看哪些样本我们这个训练级或者是交叉验证级或者是测试级上分错了。我们去看看这些分错的这些样本上哪部分特征使得它做了这个判定呢？比如说你用的线性模型的话，对吧？到底是哪个东西让它现在得到了？比如说你判定你的这个用户会点击，你会以比较高的概率点击你现在推荐给他的这个新闻，但他现在没有看，那你去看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导致你的模型认为你现在推荐的这篇新闻，这个 news。和你的 user 很相关呢，有可能是他觉得说，哎，这个好像就是一个体育新闻，对吧？但你会发现，也许这个体育新闻里头，这个篮球运动员，我这个 user 就不喜欢，对吧？我就不看他，等等。所以我们要具体拿出来去看这个东西啊，去看它里头的一些权重或者其他的一些东西。然后你去看看另外一点是，你去看看这些 best cases 这些错分错的这些东西有没有共性，比如说。也许你分错了这一类，你做点击率，我们举个例子啊，在电商里头，你分错的这一类，你推荐错的这一类，也许全都是某一个新上的材质的某一类的衣服或者是裤子，那你就会去想，这个材质是不是因为这个材质刚出现，样本太少了，会导致现在这个问题呢，还是其他的问题呢？所以我们需要去。找这些 bad cases 啊，去看一下他们有没有共性，有没有一些共同的地方，对吧？然后我们再根据我看到的这个东西去有做一些头脑风暴或者其他的事情嘛，对吧？也许你想到，哎，这个材质可能是因为刚上，现在样本量不太够，那我可能要单独拎出来去做一下，对这个东西单独拎出来去做一个规则或者做一个什么东西呢？去辅助我们这个机器学习或者怎么样，对吧？所以你去挖掘一下这些错误的东西有没有一些共性。再想一想，是否还有没有挖掘到的一些特征？这个东西呢，也是我说了，在我们错误的样本分错的样本上去看这个东西的，对吧？去看这些样本分错了，我去看这个样本分，也许这个样本它是很明显的一些样本，你去看这个样本上，那你有没有一些东西可以很明确的指代这部分样本？那这个东西是我们还没有挖掘到的特征。这个东西的话。如果大家有实际的数据，你去看你就会明白说的什么意思啊。
然后咱们说这个回归问题的话，其实就是找到那些样本嘛，那些哪些样本它的预测结果和你实际的这个标准的结果之间差距很大嘛，训练集啊、交叉验证集啊、测试题上，对吧？那你差距大，你去找找这些样本，按照刚才这个思路等等啊，我这是列了一些思路去找，到底有哪个地方可以提升的啊。中文分词的 use case，中文分词的话，如果你有标准答案的话，当然更好。但我一直觉得中文分词这个问题的话，中文分词这个问题的话比较难判定，因为其实它很多的切分方式都是 OK 的。所以这个同学的这个问题的话，我觉得你需要去制定一个标准，还是需要有一个标准答案，说什么样的情况可能怎么样分，你觉得这个时候是 OK 的。然后再去判定这个事情啊，我们看一下接下来我们做模型优化的第四步是什么呢？就是很多公司都在吹牛逼，说我们在做一些模型的融合，对吧？比如说我们现在用的点击率预估里面有很多个模型，有逻辑思考回归，有 GPT-T，有 FFM，还有一些 online learning 的一些在线学习的一些 model，比如说 FTLL 等等啊，我们确实是把这些 model 去做了一些融合。那这个东西做了一些 ensemble，对 ensemble 的一些工作。简单来说啊，最简单我们给大家一个概念，说这个模型融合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呢？一般情况下，我们做这个事情会信奉两条信条。第一条是我把它口语化了一些，不一定很标准，但不一定很精准，但是这个东西有助于我们大家理解这个事情啊，这个 ensemble 呢，第一个是我们会相信群众的力量是伟大的，集体智慧是惊人的。这个在很有些场景下，大家会看到啊，比如说你在这个我们的一些知识问答的一些环节，主持人会问你啊，到一般到了一个环节，主持人会问你说，那你现在这个问题你自己不会，你是要打电话求助一下专家呢，还是说求助一下在场的这个比如说500位观众或者1000位观众做一个投票呢，给你答案呢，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是他选择投票的话，选择这1000位在场的观众给他投票的话，那其实就是在做一个模型融合嘛，对吧？每一个人他就是一个模型嘛，他对这个选择题 A B C D 有一个答案，然后我对这个东西去做了一个 vote 一个投票嘛，对吧？然后我拿到最后的一个结果。一般来说，这种信奉这个信条或者是这个东西在做的方式非常简单，有两个非常非常非常用的非常多的方式，一个叫 bagging，bagging 呢是一会儿我们会提到它是什么啊，另外一个是 random forest 随机森林，这个东西大家之后会学到一类分类的算法叫做决策树。这一类算法呢，决策树你可以理解成它的分类器就是一棵树，它根据这个不同的条件判断，走树的不同分支去拿到最后的一个结果。但一棵树有时候你是做不好这个事情的，所以有时候我们需要一大片森林，我们需要很多棵树来做这个事情，这就是随机森林啊。一会儿我们会提到。然后第二点是什么呢？第二个是。1万小时定理，大家定律有些同学可能会看过一本书叫《异类》，这本书里头说了一件事情，说你要成为一个专家，你需要至少在这个领域要花一你你至少需要花到1万小时的时间。如果你是一个平凡人的话现在我们不算，对，然后这个东西就叫做1万小时定理，意思是什么？现在我学的还不够，那我来逐步的增强一下，学习一下啊。一会儿我们来提一下这个东西。Bagging 这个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呢？模型很多时候效果不好，原因是什么呀？是过拟合了嘛，对吧？我们说，那怎么缓解过拟合啊？如果一个同学他，如果一个同学他在考试、学习和考试的时候，他老师给他练习题，他都记得很好，但他考试考得不好，意思就那我们会怎么做这个事情呢？第一是，你少给他点题嘛，每次少给他点题，不让他一下记下那么多东西嘛。第二个方式是，你多找几个同学一起来做题嘛，然后你参考一下他们的答案，综合一下，拿到最后的一个结果嘛，对吧？然后 bagging 的话，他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呢？我们
具体给大家说一下，是我们每次不用全部的数据集，比如说我现在有1000个样本点，我每次1000个样本点，我每次只取其中的600个去做这个事情，取其中的一个子集。大家想想，我从这1000个样本点里头，是不是可以选出很多个600个样本点？每一次都是有范围的去取，对吧？我可以取到第一个训练集，对吧？我可以取到第二个训练集，我可以取到第三个训练集。等等等等等等等，你每个训练集是不是都可以拿到一个 model 啊，对吧？model 一，所以这个是 model 二，model 三，等等等等等等。所以你发现你现在就拿到了这么多个分类，如果是分类问题的话，这么多个分类器，这么多个分类器呢？但是你发现你，然后你要做分类，你怎么做呢？我们会用这个模型的结果去做一个 vote 嘛？比如说你现在分类，你现在有三个分类器，对吧？我现在这三个分类器里面，第一个分类器判定这个样本是一个负样，是一个负样本；第二个分类器判定是正样本；第三个分类器判定这是一个正样本。那你肯定相信，因为有两个模型都告诉我是正样本，我肯定就相信它是一个正样本了，对吧？所以这个东西其实，如果在分类里头，我们就是把用结果做一个 vote。如果用回归的话，一般我们是取一个平均，就第一个模型我们会拿到一个连续值的一个结果，第二个模型会拿到一个连续值的结果，第三个模型会拿到一个连续值的结果，然后我们用它们一起去取一个平均，拿到最后的一个结果。一般来说，我们说 bagging 它可以解决什么问题呢？bagging 可以让这个模型的，我们写中文吧，让它的波动减小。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举个例子，我们这有个例子，我告诉大家，我这个地方用的是一个决策树，大家还没学到这个算法，没关系。意思是什么呢？我们现在有空间有一些样本点，大家看啊，这个地方是紫色的样本点啊，蓝紫色的样本点啊，这个可能不同的电脑可能大家看到的颜色不一定完全一样。第二类样本点是这个青绿色样本点，对吧？第三类是红色样本点。如果我在这个平面里头，我要做一个分类器去把它们分开，你用决策树可能拿到的是这样一个结果，全部样本点上拿到的是这样一个结果，但它会有些问题，原因是什么呢？是它可能过拟合了。为什么我们这样说呢？大家。过拟合了，为什么我们这样说？大家看啊，这个地方它只有一个绿色的样本点，但它为了去将就这一个绿色样本点，它就要开出这么大一片空间，让这个区域都判定成绿色。这个地方可能只有一个红色的点在这个位置，那它就要把这块区域拉出来这么大的空间都判定成红色。也就是说，他看到这个样本点，他并不知道这是一个异常点，还是说这是一个正常的点，所以他只能努力的去记这个东西，他就过拟合了。这个时候，我们用 bagging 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呢？取五棵树嘛，我们取五棵树，每一棵树不用全部的样本点嘛，取里头一部分样本点，然后去做这个事情，对吧？那五棵树拿到结果之后，因为它是一个分类问题嘛，对吧？拿到结果之后，我做一个投票，做一个 vote，然后把这个图画出来，你发现什么呢？你会发现你刚才是不是因为这个绿色的样本点导致这一片区域都是绿色的？现在他这块好了，因为他刚才他有一些样本集里头没取到这个点，那他就不会判定这个东西是绿色的，所以你就导致这一块正常了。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对五棵树如果取一个投做一个投票取平均的话，拿到的是这样一个图像。如果是25棵树呢？你会发现，比刚才这个情况，大家看仔细看一下，从这个图到这个图，大家有没有发现图又变得均匀一些了？就是原本这还有一些绿色，对吧？很极个别的绿色在这块儿，现在在这儿是不是被取消掉了呀？对吧？绿色的部分是一类样本点，我们要区分，我们要去对这种 bagging 的方式其实是random forest，对。但是大家可以理解成它是一个 bagging 的一个方式在处理。如果是100棵树的话，你会发现上面的这个绿色原本的过拟合这个现象已经完全没有了。原因是什么？我找了100个样本集来做这个事情。这100个样本集里头呢，有很多样本集这个地方是没有绿色的，所以这些分类集它拿到这块是没有绿色的。你会发现这个东西它就分得很均匀了，它把蓝色的点。
都分在了这块儿，把绿色的点大致的都分在底下这块，然后这边是我们红色的点，对吧？这就是我们说的集体智慧。没关系啊，那我取一些样本集来，让不同的人学，也就是说让得到不同的模型，然后用不同的模型去拿到这个结果，再做一个融合嘛，做一个 backing，一起做一个投票，拿到这个结果嘛。第二种方式是我们刚才说的1万小时准则，原因是什么？考得不好的原因是什么呀？还不够努力嘛？练习题要多做几次，这个在体现在我们模型里，就是要重复的迭代和训练，尤其是你得去看哪些地方做的不对，对吧？你上学的时候，老师会跟你说，哎呀，那个，小明同学啊，你这个这一类题啊，加法每次都算错啊，你得多做一些这些练习题啊，对吧？你重复的去练一下嘛，去学习一下这个东西嘛，对吧？然后呢，如果有3方面原因啊，这是我们映射到实际的场景的例子当中。第一方面，我们说了还不够努力，所以练习题要多做几次。所以呢，我们要重复的迭代和训练。第二个呢是有些同学老是抱怨说，我一直在学，但我成绩咋就不好呢？原因是你的时间要合理分配一下嘛，会做的题你一直做有什么用啊？所以我们要分配更多的时间去给做错的题嘛。这个对应到机器学习里头是什么呢？我们需要分配更多的，我们要分配给分错的这些样本更高的权重啊，对吧？我努力的去学我分错的这些东西，或者说我预测连续值预测的偏差大的这些样本，我努力的去学这个东西。然后第三点是什么呢？如果我不聪明，我是一个平凡人，但是我脚踏实地，用最简单的东西不断的积累去，我最后也许能成为一个专家。是什么意思呢？是我们这个地方提到 boosting，是属于一类算法啊，增强式的算法叫 boosting。boosting 这一类的算法呢，它在做的事情是我们把最简单的分类器或者是预测器、连续值预测器去做一个叠加，做一个去不断的修正，做叠加修正错误，然后拿到一个比较好的结果啊。然后我们来看一看 AdBoost 这个算法，它具体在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呢？大家简单来看一下，这是原始的一个样本集，对不对？我现在在这个样本集上，我要去区分出正样本和负样本，对吧？这个样本集大家看到，这是一个正样本，这是一个负样本，对吧？我要区分出正样本和负样本怎么做呢？我是一个平凡人嘛，我没那么聪明，不像你们一上来就直接给了一棵森林或者给了一个很精密的一个决策树或者一条曲线，大家说啊，我可以找一条曲线把你分割开。我没这么聪明，我做不到这个，那我怎么做呢？但我怎么做呢？我这么做，我很笨，没关系，那我就只分两类，我直接画一条线，对吧？我确定在这条线以下的，我就全判定成正样本；这条线以上的，我就全判定成负样本。但这会有问题啊。毕竟嘛，毕竟我们能力有限，对吧？我们说了不是专家啊，所以呢，我发现这个样本两个负样本分错了，这个正样本分错了，那怎么办呢？既然分错了，对吧？那我就关注一下他们嘛。大家有看到吗？从这个图到这个图，我把这个减号变大了，把这个加号变大了。这个意思是什么呢？我现在要给这个样本多一点的权重嘛，多这个权重呢，你可以采取不同的方式来做这个事情。比较笨的方式是，也许你可以把这个样本都重复几遍，对吧？所以我还会集中性的去解决，它在求解这个最小化损失函数的时候，会集中解决这个东西。另外一个方式是，可能我们可以在损失函数里面去做一些修正啊。这个地方我不讲太细，大家先理解一下这个我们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呢？因为我刚才用很笨的方法去做这个切割呢，我发现这个样本和这个样本分错了，那怎么办呢？我们注意力调整一下，集中到这三个样本上，然后在这三个样本权重变大了之后，我还是不聪明嘛，对吧？我没有办法让自己变聪明嘛，所以我再来一个分类，我再做一次分类，于是我还是用刚才的二分类去做了这样一个分类词。这个时候大家发现了一个问题啊，就是你会发现。没错，这两分对了，对吧？刚才我分错的这俩分对了，但你现在有仨都分错了呀。这有三个负样本，原本是负样本，对吧？你现在都分成正样本了，怎么办？没关系，再把它的权重拉大。
好，再做一次切分，你会发现切成这样了，对吧？这个时候你把它权重变大了嘛，对吧？我没有改变不了自己的智商，我还是这么笨，那我就老老实实、脚踏实地，用我最笨的方法去处理这个东西。我划一条线去做这个切分，再划一条线，你发现这样的话又会有三个样本分错。我再去努力学习一下这三个样本。其实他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呢？刚才我们在做调整的时候，我们做完样本调整的时候，是不是拿到了三个不同的分类器啊？一个是最初的这个分类器，第二个分类器是在这个样本的基础上，我做了样本的权重的调整之后得到的分类器，对吧？这是第二个分类器，对不对？第三个分类器的话，我们刚才说了，这仨分错了，对吧？我们给它加大权重嘛，得到这样一个分类器。好嘞，现在我们做的事情是什么呀？我们给不同的分类器不同的权重嘛，去做一个叠加啊。然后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因为它是一个分类问题，对吧？分类我们说是正一和负一，正样本和负样本，对吧？那你就可以直接做线性的求和，去看这个东西最后是大于零还是小于零。然后其实你综合一下拿到的东西是什么呢？你会发现原来这个区域被很好的分割开了，只不过什么呢？只不过原本非常好分的一些区域，它颜色就比较深，就是那些题目太简单了，我一看就会，而且我每次都能做对。所以这个就颜色比较深，比较浅的那些是，我不太会这道题目，但是呢，我通过我的努力，我的练习，我好像逐步的掌握了这个方法，所以我最后呢也能勉强可以做出来。我虽然想的时间也许比他们还是要长一些，我在这块不是那么擅长，但是我通过自己的思考，自己的努力，我现在能把这一块能够补上，对吧？所以你就发现你有不同的颜色深浅，但是你最终能够很好的把它分开，然后大家。想一件事情啊，我们原本是最简单的线性分类器，对吗？但其实我现在相当于做了一个非线性的切分，对不对？对，我现在相当于做了一个非线性切分，这就是我们大家告诉大家说，我们工业界实际上会用很多的线性的模型，尽量的去拟合非线性的模型。然后我们有同学问到一个问题啊，我回答一下。有同学问说，这样会不会过拟合？我告诉大家，这个模型有可能会过拟合的，不适应的算法都有可能会过拟合，所以我们里面会有一些东西去控制它，怎么样能够不过拟合？比如说你在这个学习的时候，也许你不去。全部样本或者全部的 feature 啊，这是一方面。然后如果是你建决策树的话，你也许你的树身你会控制，或者你会你大家可以去实际去看一下这个我们的 sklearn 里头对应这个 boosting 这块的一些算法，你可以看里面的参数，你可以看到有一些参数会帮助我们去减缓过拟合的现象，但这个算法因为它是一个增强式的算法，它会不断的去选我们分错的那个。预测错的那些值或者分错的那些类那些样本，所以它本身就是一个从欠拟合到过拟合的一个过程。但是你中间有些东西可以去做这样一个控制啊。刚才那个算法，刚才我们说的 lBOOST 是解决分类问题，对吧？那有没有东西是解决我们的一个回归问题的呀？当然有了，这个叫 gradient boosting tree，也是属于我们说的 boosting 算法里头的一种增强式的算法。其实上是它是一种模型融合啊，增强式的模型。因为大家能够理解吧？前面这个我们用了三个模型去做了一个组合嘛，加权的一个组合。那这个地方它也是很多个模型，但是我用的都是最简单的模型。比如说我现在要做一个。让这样一个很乱的样本点的一个拟合，我说了嘛，我没有那么聪明，所以我只能老老实实的画一条线，在小于零点，比如说0.85，0.995这条线的左侧，我就全预测它连续值的结果是负的50，这条线的右侧，我全预测它的结果是5。很糙这个模型，那没关系啊，题目做错了我们可以学嘛。好嘞，这做了一件事情，大家知道这件事情是什么吗？我解释一下，你刚才不是预测左侧的都是这条线，右侧的都是这条线吗？都是这个值吗？大家看真实值在哪？在这儿呢。你预测值在哪？在这儿呢。之间是不是有差值？好，我把这个差值。
这个点画出来，大家看吧，零减去负的50，零减去负的40多，其实是我这个地方画的不太准，40多，你看这个样本是不是第一个样本点，这个差值的点我应该画在这儿，对吧？ 40 左右，紧接着做第二个减法，减法，减法，把所有的差值这个做差啊，这个差值都画出来，你发现得到这样绿色的一个绿色的这样样本点分布，这个不叫样本点啊，绿色的这个叫我们残差，我们的一个差值，我们把它画出来了，在这儿，我们对差值再做一个连续值的预测，用的还是很笨的方法，最笨的方法，我这条直线的左侧我全预测成这个连续值，这条直线的右侧我全这个点分界点右侧我全都预测成这个连续值，我是不是得到了一个对于差值，对于这个差值的一个分类器啊，对吧？对差值的分类器。好嘞，紧接着我现在有差值了，你给它叠加上嘛。所以它在做的事情是什么呢？这是我们原始的数据，我们要去做一个连续值的预测。那 gradient boosting tree 做的是 gradient boosting tree 做的事情是什么呢？这个数我用了最笨的方法切了一下，我把差值画出来。差值这一块的话，那我再解释一下吧。你看原始的样本点在这儿，对吧？你的这条直线上预测的这个值在这儿，对吧？它是零，它是负的40多，你零减去负的40多是不是有一个值啊？每个样本点会得到一个值啊，这个时候这个值是40多，对吧？我把这个40多画在这儿嘛，对吧？所以每一个点，这个时候的每一个点实际上是原始的样本点和我预测的这个样本点之间的一个差值嘛，差了多少，对吧？我做错了，我错的程度有多高，把这个东西画出来，也就是我们这个地方画出来的，对吧？画出来之后我会在这个上面拟合出来一个连续值的预测，对吧？这个上面这是左，这是在这个左侧都是这个值，右侧都是这个值，接着他把这两个东西去做了一个叠加，你会发现哎变好了，我把做错的那个东西中间那条竖线怎么定的，中间那条竖线这个之后的课程会会有其他老师会给大家提到啊，这个东西是你定这一条线的时候能使得全体的这个误差是最小的。因为你想你这条线如果挪到这的话，我定这一侧全都是这个值，这一侧是这个值的话，这误差肯定会变大。所以呢我根据这个差值拟合出来一个分类器叠加到刚才这个上面。不是分类器，说错了，一个预测这个差值连这个连续值的一个预测器，一个 predictor， 然后我把这个 predictor 加到原来这个 model 上，哎，我发现它好像变聪明了一点，它能贴上刚才我错的这一块啊，错的这一块好像都学上了，对吧？所以呢，它由原来我很笨的只分左边和右边两个不同连续值，变成了我现在分三折了。这个到这个，这前面这一部分我预测是这个值，中间这一部分我预测是这个值，最后这部分预测是这个值。但是这种情况呢，是不是分对了呀？它依旧不是，依旧还是有问题嘛，对吧？接着做差嘛，于是你差值再画出来，大家可以看，这个时候因为这部分贴合的非常好，差是不是非常接近零了，对吧？这个时候你就发现，哎，这个差值是这样的，我再把差值得到这个模型，这样对吧？也许差值得到的这个模型是这样的，非常笨的模型嘛，这边是预测是这样的，这边预测是这样的，再把它叠加上去，你发现它又学会了这条曲线，这条原本很笨的一个二值的一个分段的一个函数，它变成了一个折线图，又进一步的拟合了。怎么叠加的话，之后讲到增强 boosting 这块算法的时候会给大家细讲，我这个地方不讲，只告诉大家这个时候我们的整体的一个思路和想法是什么样的啊。所以我们又求了一个差值得到了这个，你发现你逐步的通过这个调整，你用 boosting 这类算法做这个调整的时候，它这开始是很多个很弱的二分类器，它把这些二分类器叠起来，它会用这样一个分段锯齿状的这样一条曲线，原本是直线，对吗？锯齿状的很多条线段组成的这样一条曲线去拟合这个样本点，而且可以拟合的比较好。当然它同样存在过拟合的这样一个风险，我们有些办法可以去控制它啊。这个的话大家可以下去以后再参考一下相关的一些资料，或者是实现这个函数里头的一些参数啊。
好，我们的课程内容就讲到这儿。接着我们带大家来看看那两个我们给大家的案例啊。如果大家手头上有这个电脑上装了这个 iPad Notebook 的话，欢迎大家跟着我们一起来跑一下啊，是非常非常经典的两个例子。大家有这个 iPad，有我在群里面已经发过这个 iPad Notebook 和相关的数据了啊。然后有这个数据的同学呢，欢迎大家打开电脑跟我一起来跑一下啊。我再回答一下刚才同学最后问的几个问题吧，好吧？问的同学说，差值是所有样本预测值都做差，还是只用预测值差值很大的那部分都会做差，都会做差。但是这个东西的话影响不大，你想想，如果你预测的准确度本来就很高的情况下，你这个差值本身这个值就非常小，对吧？你已经会的练习题的话，你自己心里有数，也有数，这个部分我已经会了，所以你不会反复的再去做它，对吧？放大一些，这个其实是。放大一些，好，这个放大一些的话，但我发现这个 Chrome 的话，好像我不知道在 Mac 底下可以放大，但在 Windows 底下的话，好像似乎有一些问题啊，所以我才跟大家说，我提前把这个 iPad Notebook 和数据都放到了这个群里面，希望大家可以跟着一起跑一下这个东西，可能理解会好一些。好，我们试一试啊。说有同学说 Ctrl 加滚轮鼠标上滑，OK，好像是有一些效果啊，但是这个数据框好像就放不下了。那我们咱们，这个 Python 的版本的话，我这个地方用的是2.7.9，应该是，好。环境我就不说了啊，然后有环境的同学呢，有环境的同学就跟着我们一起跑一下，没有环境的这些同学呢，就听一听，看一看，然后等下课之后去配一下环境，然后可以跑一下哈。第一个案例是非常非常经典的，大家如果去参加这个比赛，这个 Kaggle 这个比赛的话，你会发现有非常非常多的教程告诉大家的就是这个泰坦尼克号的这个问题。这个问题是什么样一个问题呢？是大家都比较熟悉的Jack 和 Rose 的问题，对吧？这个豪华游艇倒掉了，然后大家都惊恐，非常惊恐逃生。然后，但是救生艇的数量是有限的，对吧？没有办法人人都有。于是副船长就说了，说要女士和小孩都要优先。所以最后呢，这些人最后是否获救了，其实不是一个随机的过程啊，而是和这些人的背景有关系。这个大家能理解到对吧？因为如果是有权有，我这是随口说的啊。也许这个人很有钱，或者是家族很有势力的话，可能你会优先说大家要尽量的去保证他们的生存。好，这是一个二分类的问题啊，很多的分类算法都可以看到。大家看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去找资料的话，你会看到有很多人尝试用各种各样的分类算法去解决这样一个问题。对，有同学问到为什么这个和我现在这个 iPad Notebook 有一些区别，原因是我在 Windows 电脑下的话，下面画图的地方显示中文会有一些问题，所以 Windows 这一版 iPad Notebook 我特地做了一些处理，加了一些东西。这个版本我在下课以后会传上来，大家没有关系。如果手上是 Mac 或者是Linux 的话，系统的话没有关系，你直接用之前那个版本跑就可以了。如果是 Windows 的话，你也可以继续跑，只是显示中文的时候会有些问题，我们可以调整一下啊。不说了啊，我们现在就开始做这个问题。首先，他给了一部分训练集，叫做 chain 点 CSV。于是我们要用到一个东西叫做 pandas 嘛，对吧？这个东西用作数据分析非常非常的方便，然后速度也非常非常的快。有些同学其实会很疑惑啊，说你这个你用 Python 去做这个东西，你真的工业界上会这样做吗？我告诉大家，做简单的数据处理，我们都是在用 Python 做的。然后甚至我如果像大家比较熟的话，写 MapReduce 的话，有些同学可能会用 Java 写。如果不熟的同学的话，会
会用 streaming 的方式写 Python 的脚本，Python 的这个 mapper 和 reducer 去做这个处理啊。然后 pandas 的话，我有同时用 pandas 处理过几千万行的数据，所以是 OK 的。在服务器上，当然你用本机的话，很有可能内存会爆掉，只要你内存够的话，基本处理是 OK 的。Scala 可以，Scala 的话比较简单的，但 Scala 的学习，Scala 这门语言的话，学习起来会有一些梯度，相对于 Java 不，相对于 Python 这种脚本语言。我们不多说了啊，我们来看这个问题，我们训练集，我们把它读进来，读进来以后呢，我们得看一下我们现在有哪些列，也就是我们得了解一下有哪些字段呢，它可以提供的数据集，对吧？我们跑一下。它告诉我们有这样一些字段，这些字段都是什么意思呢？我这个地方给大家写好了啊，这个 Python Notebook 里头比较详细。我们带着大家跑一下具体里面的一些需要注意的点和问题的话，其实我们在里面都指出来了，大家下去以后自己也可以看得明白。好，我们看到有下面这样一些字段，有乘客的 ID，对吧？有这个乘客的等级，也就是几等舱。我们坐飞机，像我们现在坐飞机和高铁都有几等舱，对吧？当年的这个轮船也有，然后有这个乘客的姓名，有他的性别、年龄、堂兄妹、堂兄弟的个数、父母和小孩个数、船票的信息、票价、客舱和登陆的一个港口啊等等这样一些信息。然后我们刚才用 pandas 读进来的这个东西叫 data chain 数据训练数据，我们来让 pandas 自己告诉我们一些信息，你会发现他告诉我们了说。它这个基本上告诉你的就是每个字段它的类型，以及这个字段它有没有缺省值。比如说这个地方，我们看年龄这个字段，大部分啊，你看大部分都是891，对吧？就是全量数据。但你发现年龄这个字段只有714，然后这个 cabin 是你这个刚才说了是客舱，是在哪个舱？这个是只有204，说明有比较多的缺省值。然后我们可以调用另外一个函数，叫做 describe。这个函数呢，可以告诉你，可以描述一些数值。注意啊，这个维度，如果它是连续值的这些字段，它可以描述一些属性给你。比如说这个地方，它告诉你 passenger ID，你的乘客的 ID 个数呢有891个，均值是446。当然这个没有意义了，因为乘客嘛，就编号。一号乘客、二号乘客等等，就没意义了。我们看看生存率 （survived），总共有891个人，对吧？均值是0.38，表明什么呢？表明100个人里头其实有，38.4个人左右获救了。然后我们可以获得一些方差，一些最小值、最大值和各个分位数，这样一些值，它的具体的值，对吧？好，然后呢？这我不带大家具体一列一列看了啊。就比如说有一些维度，比如说 age 年龄这种维度的话，这是非常重要的啊。你通过它，其实你可以看到有714个值，是我们实际上是能拿到年龄的。然后年龄的均值大概是多少岁啊？大概是29岁多，30岁左右，对吧？是青年到中年这部分人比较多。然后呢，我们方差大概是多少？14，对吧？最小的是最小的有还不到1岁的小孩儿，对吧？然后最大年龄有80岁的老人去做这个东西，对吧？好了，这个字段我不带大家一个一个看了啊，所以大家记住了，我们的 pandas 里头读进来数据有个 describe 字段，可以先给我们看一看我们这些连续值有什么样的一个特性。好了，紧接着怎么办呢？刚才我们说了得。我略过了一部分，是实际上我们刚才是假设我们已经拿到了特征，对吧？拿到数据，拿到特征之后，对模型的优化，今天讲的东西。但实际上我们在建模之前，我们先得对自己的数据有一些认识，对吧？所谓对数据有一些认识呢，就是指的我们需要去看一看我们现在数据的一个分布，然后有哪些维度的信息是比较重要的，可以真的拿来用的，也就是我们上一节课讲的数据和特征工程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内容啊。比如说这个地方，我们画了一个图，具体的这个代码的话部分的话，我可以简单给大家解释一下，就是我们把，因为最后的目标是判断这个人活下来了没有，对吧？是否存活了。所以呢，我们把它
所有的维度，我们取了一些维度，把这些维度和最后的我们是否存活的这个值去做了一些关联，去统计了一些个数。简单的说是什么呢？具体的代码大家可以回去看，然后我们给大家跑一下。OK，我们拿到了这张图，跟下面这个图是一样的啊。这个是独立的一个窗口，我们先不管，我们就看下面这个图。所以我们拿到的是，我们会统计一下获救的一个状况。一是获救了，对吧？大概有300多人获救了，有500多人是挂了。然后呢，乘客等级分布，我们去看看啊。头等舱一等舱肯定，一等舱和二等舱肯定人少一些嘛，对吧？大家去坐买高铁也是都会买二等舱嘛，所以这是符合正常的一个规律。这个东西是我们画了一下，这个按年龄看获救的一个分布状况。大家看，一是获救了，对吧？零没有获救，对吧？然后没有获救的这一部分的话，大家看大概是这样嘛。其实年龄分布，大家看从小孩获救的这没有获救的这部分，从0岁的小孩到八十岁的八十就没有到80啊，70多岁的老人都有，然后获救的这部分，你发现也是从小孩到老人都有，所以这个没有太大意义。我们只是，但是我们在画出来之前，我们并不知道这个东西，所以我们需要画一下，对吧？我们需要去做，需要去画一下。这个是一个密度图，一个密度图。这个东西是各个登岸口岸上的上船的一个人数，因为你直接从数值上去看这个事情是非常费劲的，所以一般情况下我们会用 Pandas，会结合一些东西去做。做一些数值上的统计，画出一些图来会更直观一些。OK，这个执行这个 iPython Notebook 出现问题的这些同学，我们下去以后再讨论这个东西啊。大家先跟着我把这个课程过一下，很有可能是你的库或者配置有一些问题啊。好，我们来说，从上面图上可以获得一些信息，对吧？这个地方我自己手动写了一些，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东西啊。我们说被救的人。300多点不到半数，对吧？等等等等等等，然后你会发现登船港口的人数按照 SCQ 是逐渐减少的，对吧？然后 S 是远多于另外两个港口的，这也许会有一些你会有一些想法啊，说这个比如说登船的口岸，刚才我们看了 S 最多，C 和 Q 最少，那 C 和 Q 有没有可能是一些比较私人的一些港口或者怎么样了，对吧？所以你会有一个比较粗的一个想法去做这样一个事情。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 brainstorming 嘛。你拿到数据过来以后，你看到这个东西，你会去猜一些东西。说不同舱位的乘客应该和财富有关系，对吧？大家都知道，随手就买一个高铁头等舱的或者是机票头等舱的这些人的话，一定是。经济条件上还是比较好的，对吧？所以这些人的话，很有可能他们会有钱，会有地位，可能存活的概率会高一些。OK，然后年龄的话，大家也想想，对吧？刚才船长既然说了女士和小孩优先，那一定是会优先的照顾一下这样一些人，对吧？那你说这些孩子大概是什么样的年龄分布，对吧？这些有孩子的这些妈妈大概是什么样的年龄分布？所以这肯定是有关系的，能影响到我们最后预测结果的一个是否生存的这样一些关键的一些数据、一些维度，对吧？刚才那个图问，有同学问为什么年龄还有小于零的负数呢？啊，这个密度曲线图，它只是一个拟合啊，明白吗？就是全部的数据样本其实并不是。这个图上不仅有我们实际的数据，它还有一部分拟合出来的数据，所以会有这个问题啊，大家不用管这个。OK。然后咱们刚才说了，我们看到上面这个是对我们数据的一个了解。我在了解到了这个数据之后，我有一些猜测，但这些猜测呢，你不能光停留在猜测的这个层面，我们需要来看一看，对吧？画个图呗。所以呢，我们对于这个各乘客等级获救的情况呢，画了一个图。对吧？因为每一个舱，一等舱、二等舱和三等舱，它都会有人获救，会有人没有获救，对吧？所以我们跑一下，对吧？有这么一个窗口，拿到了这样一份数据。这个数据的话，这个我之后的部分就不一一给大家执行了，因为有些部分跑起来会比较慢，所以呢，
我为了方大家看的方便，我直接把我之前运行的一个结果图都丢在上头了啊。我们大家打开 Python Notebook 应该能看到。OK，所以看这个图你会发现什么呀？一等舱确实好多人获救了，有超过半数呢，可能接近60%，可能有60%多，对吧？然后你发现二等舱差不多一半一半差不多，你发现三等舱惨喽，可能只有四分之一，也许四分之一都不到人获救了，对吧？所以这个肯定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影响，对吧？所以说这个我们的舱位。乘客的这个等级啊，几等舱，这个舱位这个等级一定是很大的一个影响因素，所以大家记住了，这个一会儿我们会用它。好，然后我们再来看一看各个登陆港口乘客的一个获救状况。你会发现，你画了这个图之后啊，和刚才一样啊，方法基本上一样，但这个具体函数我们不说了，它有一个 value count，就是我们会统计这个统计出来这个。获救没有获救和获救的人分别有多少个？然后我们画了一个图嘛，就这么简单。我们画了一个图，你发现画完这个图，你发现在 S 港口登陆的这些人获救的比较少，在 C 港口好像比较多，Q 港口稍少一点。但是这个规律它不一定是一个普适的规律，原因是什么呢？C 港口和 Q 港口的人登船的人比较少，那在数据本身就量比较少的情况下，你拿到的这个统计的这个值。为后统计的这个后验值未必是一个非常精准的一个值。好，然后我们说并没有看出什么，对吧？那来看看性别，性别其实是一个非常我们猜一下应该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值啊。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刚才船长说了嘛，副船长说了，发话了嘛，说那个妈妈得先让这些妈妈带着小孩走嘛，对吧？所以然后那个 lady 女士 lady first 嘛，对吧？国外的同胞们践行这个东西还是践行的很好的，所以我们看看性别，你会发现，哎呦，你会发现获救的人里面，一嘛，一是获救的人里面，女同胞真的很多，挂掉的都很多都是男同胞。我们说外国人朋友就是很尊重这个女士，对吧？所以这个特征，性别这个特征，无疑也要作为一个非常重要的特征加到最后的模型之中。然后我们又做了一个别的一个统计，这个统计是什么呢？舱位嘛。刚才我们说了，我们看看高级舱，你看获救，高级舱，女性，高级舱的女性基本上都获救了，对吧？你看低级舱的男性也有一部分获救了啊，大部分都挂了。然后你看高级舱的男性，总之这个东西呢。汇总成一句话是什么呢？我们把图画出来了。汇总成一句话就是，高级舱的人获救的概率很高，而且高级舱的女性朋友获救的概率更高。然后低级舱呢，获救的概率比较低，但低级舱里面呢，相对而言，女性的获救的概率还是很高。所以呢，我们会有一个想法，我们得把这个舱位和女性做一个组合属性来用，这个东西可能是有用的。接着做头脑风暴，做 brainstorming，说那刚才有个字段叫做堂兄弟和父母呢？猜一下啊，猜一下，堂兄弟和父母怎么用啊？一个大家族出来嘛，他可能是有权有势的嘛，会有优势，对不对？但说不好，也许一整个家族出来，大家会也许这个家族会有相同价值观或者怎么样，不太清楚这个东西。总之，我们会有一个猜测，我们会猜测这个人的个数，堂兄弟和父母可能会有一。对最后的结果也会有一定影响。那影响的话，可能会加速的东西去做一些组合啊。刚才我们说的大家族怎么体现？大家想一想，大家族这个东西，它体现的方式其实就是我把堂兄弟和父母再加上自己加起来嘛。这不就是我家有多少人来了？我有两个堂兄弟，我有两个父母，父母是两个都在，然后我自己，这不就五个人嘛，对吧？家族就是五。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统计特征，对不对？我们从几个维度特征拿过来做的统计特征。OK，不管这个，然后我们接着看啊，这个东西我们又做了一些分析，这个我没画图啊，做了一些分析，分析的是堂兄弟，看看堂兄弟和有多少个堂兄弟和获救的概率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反正这个图呢，我是没有看出有太大的关联度，所以我就暂时把它放一放了，去。group by 的意思是我先按照 sibling
按照这个堂兄弟这个东西去做统计，按照这个东西去做统计以后呢，这个每一个维度，比如说没有堂兄弟的这些人，我又按照他是否存活去做一个统计，于是我可以拿到堂兄弟为零的这些人里头有多少人活下来了？210个，没有活下来，398。对，group by 意思就是分组，我做一个分组，我给他告诉他几个维度，你给我按照这些维度去做分组，就这么简单。然后这个数据，这份数据呢，我没有看出有明显的一个倾向，比如说堂兄弟个数非常多的时候，存活率非常高，或者个数非常少的时候，它存活率非常的高，没有看出这个东西，所以呢，我没有我这个东西我就先放一放嘛，对吧？一会儿我们来看一看，我们通过模型来看看它有没有用嘛，对吧？这个父母也一样，做的就是这样一个事情。我自己在下面说了，说我没有看出特别明显的规律，所以作为备选的特征先放一放。然后我们来看看传票，传票的话，ticket 是一个传票的编号。这个编号大家可以想得到啊，编号这种东西和传票这种编号和用户编号是一样，它是一个很稀疏的一个人就占一个坑的这种特征，对吧？那这个特征的话，咱得想办法来用一用，因为每个人就只有一个，你找不到一些像共性，所以，但是这些做数据科学的人总是脑洞很大，所以我们会想办法去做一些事情啊，比如说我们直接把这个传票的话，大家可以把传票输出来啊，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把传票输出来，你会发现传票里头有几个组成的部分。说错了，传票的话，一会儿我们再处理啊。就说传票它里面，然后除了传票这个字段，我们有个字段叫 cabin，这个我刚才说了啊，大概是在哪个仓位，这它会有些编号，对吧？会分为一块一块的区域，整个大家可以理解成整个泰坦尼克号的船，其实它分了一些区域，每个区域会有个编号，然后大家猜测啊，你猜问我，大家可以猜一下，你想想，这个救生艇这个设备一定是放在船的某些位置的，对吧？那离它比较近的这些舱位，我们猜一下嘛，离它比较近的这些舱位，可能这些人跑得比较快，我先上去了，对不对？所以呢，这只是一个假设啊，所以我们去猜这样一个字段，cabin 这样一个字段，可能对最后的东西有影响。但是很遗憾的是，我们刚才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我们刚才在统计 cabin 这个字段的时候，你发现它只有204个有值，有其他的大概600个左右的人是没有值的。所以这个字段一会儿我们再考虑一下怎么用，但至少我们自己做一个头脑风暴想一想，会觉得这个字段也许会有一些作用，对吧？做一个数理统计嘛，分析一下，我 count 一下计数，你会发现，有四个同学，有四个人是在这样一个仓位，有多少个人在这个仓位？这个非常散啊！你发现这个，cabin 这个东西，也不知道怎么用。然后，但你会发现一个东西啊，注意看，这里头会有 B，会有 C，会有 G，会有 E，会有 F，所以你在猜前面这个东西也许是一块区域。后面这个数值，也许是这块区域具体的哪个位置、哪个部分，对吗？OK，那这是一个大胆的猜测啊。但这个东西呢，我现在没有直接用在我的这个模型 model 里头。但我告诉大家，这个我自己试过，有用。你只要是有想法、有猜测，你就去验证这个东西有没有用。这个东西最终在我们的结果上是有用的啊。这个比较散，三三两两的没办法用。然后说 cabin 这种属性的话，本来应该是用作类目型的，对吧？但是确诊值太多了，确诊值太多了，非常的不集中，所以很难处理啊。那我们想了一个办法，说既然你很难去处理单个的值，那就看看它有没有 cabin 这个信息咯。也许遗漏，也许没有做这部分数据记录的这些人，也许说不定更穷或者更怎么样，对不对？那我们在 cabin 这个字段上统计一下，它是否活下来了？你会发现有这个 cabin 船舱这个记录的这些人，好像存活率比较高哦，绿色区域。如果没有这个舱，没有这个 cabin 这个值 cabin 的这个属性，这部分人，你会发现好像获救的概率比较小啊。
那说明好像我不需要细到，我现在并不需要细到我去看 cabin 具体的这些 A B C D E 和后面数字去做一个编码，我好像只看原始的，因为 cabin 大家去看看这个数据你就知道啊，里头有200多个是有值的，其他的那些人他是没有记录的，是缺省值的。你会发现好像它的有无和结果是有关系的。那先放一放，这个东西一会儿我会作为数据。OK，然后我们先放一放，对吧？然后我们再说有一个字段叫 age，年龄这个字段，通常遇到缺省的情况呢，我们有几种处理方式啊。这里跟大家说一下，如果有缺省值的话，大家如果在工业界去做这个事情的话，你会发现你在很多应用中其实有很多数据也是采集不到的。举个例子啊，你一个 app 上线的话，一个应用上线的话，一般情况下，初始你都会让用户去填一些信息，或者是让他用微信登录，或者是用这个 QQ 登录，对吧？你去拿到他一些信息，但并不是每个人都愿意这么做的。所以有一些用户他填信息，要么乱填，要么就可能不填。所以你总会有一些会拿到一些异常的数据，就是我们在上一节课提到的缺省的数据。那遇到缺省数据呢，我们会有几种处理方式。如果这个缺省值占的比例非常高的话，基本上就不用了。如果这个缺省值的样本大小是适中的话，而且非连续值，它是一个非连，它是一个类别性的值的话，那我们基本上会把这个缺省的这个值作为一个新的类别来加到最后的这个类别特征当中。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明白这个话啊？就是我把所有的这个缺省的这个没有值的这些人，我都记，我又给他一个标记。一会儿我把这类人当做一个新的类别，加到这里头。OK，然后如果是缺省的样本适中，但是它是连续值呢？这时候我们会有几种考虑方式啊，一种是可能也不用，另外一种是我们会给定一种是我们会给定一个步长，然后根据这个步长去把这些结果离散化一下，然后把缺省的这个作为一个新的一个 type 一个类型加到这个属性类目中，还有可能呢，我们会根据一些别的一些属性去拟合一下这个东西，比如说。如果我们现在是在真实的场景下去采集用户信息的话，年龄这个信息有很多人没有采集到，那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呢？也许我们能根据他选择自己喜欢的这个看的视频类型或者是新闻类型，我们可以猜一下嘛，大概在哪个年龄段，对吧？啊，这时我举个例子啊，我们这个地方做了一个事情，我做了一个事情是我们用了我们刚才说的随机森林，但这个时候地方是一个回归，random forest regressor 去做了一个拟合，就是大家刚才看到了有一小部分人的年龄是没有的，那我可能根据其他东西去判定了一下这部分的年龄，这部分缺省年龄字段的这部分人他的年龄，给他补上去，然后你会拿到这样一个结果。你现在再去看，我告诉你，现在再去看这个 age 这个字段，你就发现刚才没有值的那些都补上了。我们对它做了一个拟合，然后因为逻辑回归建模呢，需要输入的特征都是数值性的特征，所以我们会先对类目型的特征做一个 one hot 编码，对吧？我们说过这个事情，对吧？类别型的特征我们要做的特征工程应该叫做。应该叫做 one hot 编码。有同学问到说，年龄这个东西应该当做连续值还是离散值来用？这两种用法都有。年龄这个东西当连续值用呢，是大家都能理解的一个常规的用法，对吧？当做一个连续值乘以一个权重 theta。如果它当离散值呢，就是我会设定一个步长，比如说，举个例子啊，一岁到三岁都算小孩，特别小的小孩，然后三岁到。也许从三岁到六岁算学前，也许从六岁到12岁算是少年，对吧？等等，就是做一个分组嘛。两种处理方式都有，OK。然后这个东西因子化这个东西啊，我们下面有一个解释，大家自己去看这个解释就知道，它实际上是比如说登陆港口有 SCQ，那我会把它变成一个三维的一个向量。当他在 S 港口登陆的时候，这个向量就是100，在这个维度，登陆港口是 S，这个维度取之为一，后面两个港口取之为零。这拟合一下数据怎么拟合的？这个
这个的话取决于你取哪样什么样的一些维度一些参数来做这个事情啊。一般情况下，有时候，比如说这个地方，我说句实话，这个地方我们去做年年拟合不一定是一个合适的选择，因为据我自己观察，这些其他的维度并没有什么维度可以比较明显的表征出来，这个人可能是一个年龄处在什么年龄段的一个人。如果硬要说的话，你可能会觉得年轻人可能买的船舱会是比较不是肯定不是头等舱，一般是有一些经济实力、有一些年龄上一些中年人，可能有一些经济基础人才会买头等舱。但现在也说不好这个事情，对吧？因为富二代那么多。OK，然后我们说了，我们会去做一些因子化。因子化是什么意思呢？One-hot encoding，one-hot 编码，它是什么意思呢？大家注意看，刚才有一些离散的值，比如说登船港口。刚才我们这些登船港口刚才是什么呀？是，大家看这份数据可以看得到，是 SCQ 对吧？SCQ 会有这样三个登船港口。然后呢，再到下面的话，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看得到，我现在把它拆到了三个维度，对吧？在 C 登陆，在 C 登船，在 Q 登船，在 S 登船，对吧？然后大家会发现只有一个位置取到一，对吧？零零一，一零零，零零一，零零一，对吧？这个东西就是我们说的 one-hot 编码嘛，对吧？one-hot 编码之后呢，我们会发现有一些字段啊，比如说 age 和 fare 这两个字段，年龄和 fare 这两个字段呢，它是连续值，同时呢，这个连续值的幅度非常大。变化非常大，大家可以看到，这有22岁，对吧？有八，我们刚才说了有1岁，有80岁，对吧？然后这个 fare 是船票，船票的话，大家可以看得到有这么一些船票啊。这个地方我是 head 了一下，只看了前8列。大家仔细去看的话，船票会有不同的取值。然后这部分数据我们需要做一个 scaling，就是幅度的归一化。幅度的归一化呢，其实。这个地方 scikit-learn 是提供了啊，它有一个 pre-processing，里头会有一个东西叫 scalar，standard scalar，其实它做的是标准化，standard scalar，然后我们用这个东西去 fit 一下年龄和船票 fare。因为这个地方的字体非常小，所以有些同学可能看得不太清楚啊，所以我会建议，所以我才会建议大家，如果有电脑的会跟着，希望跟大家跟着一起跑一下。你会看得清楚一些，所以这个地方在做的事情呢，就是我们把年龄和船票价格这两个东西去做了一个scaling，做了一个标准化，让它到一定的区间。这个东西的功能是为了让我们在做实际训练的时候收敛的会比较好一些。然后紧接着我们做了一个东西，是我们现在的特征已经做完了处理了。刚才说了吧，连续值的这些特征，我们该补齐的补齐了，该做 归一化的做完归一化了，然后连续离散值的这些特征，cabin 的有无，这个是登船港口是 C 还是 Q 还是 S，性别是女性还是男性，我们已经做过离散化了，不是做过这个 one-hot 的编码了，对吧？做过 one-hot 编码了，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拿到了这些东西，但是呢，我们的 scikit-learn 在建模的时候。需要拿到的这个数据是一个矩阵，你给我一个大的矩阵。所以我们要把 data frame 刚才 pandas 读进来的这个方式，这个格式 pandas 是读进来的这个 data frame，把它转成一个矩阵 as matrix，有这样一个函数，转成一个矩阵之后呢，我解释一下上面这个 filter，这个非常有用啊，就是 pandas 里头会有一个 filter 这个字段，我们可以用正则表达式去把我们需要的。正则表达式就是里面，你只要指定其中的一个前缀或者什么东西就可以取出来一部分数据啊，去把我们需要的这些字段拿出来，接着我们把这些字段去转成一个矩阵 as matrix，转到这儿，然后就可以这个矩阵的前面这么多行，从第一前面这么多行都是我们的训练数据，最后一列。前面这么多列说错了，前面这么多列都是我们的特征，对吧？最后一列是我们的最后的结果之外，对吧？很简单，你现在去记，你去初始化一个模型，比如说这个地方我们用的是逻辑回归 （logistic regression），对吧？我设了一下它的正则化参数是一，我们设了一下它的用的是 L1 正则，对吧？L1 正则化，然后这个东西是我们收敛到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就停了，一的负6次方。
然后紧接着呢，我们把这个模型 fit 一下。哎，它这个 fit 函数意思是什么呢？就是你现在先给我架了一个空的模型在这儿，然后你要根据我的训练样本去训练一下了，训练训练训练，最后你把这个模型输出来，你就拿到了这样一个模型。拿到这样一个模型以后，你就可以对测试集去做预测了。但测试集呢？大家记得我们刚才训练集做过一些处理，对吧？包括像刚才说的 one-hot 编码、离散值，包括连续值的一个标准化等等。那现在我们在我们的这个，在我们这个测试集上也要做一样的处理，相同的处理。大家可以看啊，这个部分基本上就是在测试集上去做了一个相同的处理，包括你对年龄怎么处理，在训练集上对年龄怎么做处理的，我现在就要在这上面也对年龄做相同的处理。你刚才对这个性别、对这个舱位、对这个登船的口岸都做了 one-hot 编码，对吧？那我现在也要对它做 one-hot 编码，在测试机上，所以做了这样一些事情。做了这样一些事情之后呢，我做一个预测嘛，对吧？predict 一下，然后把结果写到这个文件里头，然后读出来看一下。我们现在测试机里头892开始的这些乘客，我们都做了一个预测，对吧？到一直到1309。都做了，是否活下来？一是活下来了，零是没活。好，然后刚才说了呀，这个时候我们完成了第一步，建成了一个模型了。建成模型之后要做什么样的事情呢？我们要判断一下模型现在所处的状态了。刚才我这前面这个我不说了啊，我们会有两个状态，过拟合和欠拟合两个状态，然后学习曲线也在这儿，对吧？这两种几种情况的学习曲线，我们这个地方我自己写了一个函数啊，叫 plot learning curve，画出学习曲线。我们会调用一部分这个 scikit-learn 里头的函数，然后我们来画出这个学习曲线。这个具体的代码大家可以下去以后看一下。实际上我们在做的事情就是，你看，我们对不同的数据集、不同大小的训练集上面分别去做了交叉验证集上得分和训练集上得分，然后画出这样一条曲线。然后大家看这条曲线，我们现在这条曲线，我们刚才给的这个 PPT 里头曲线是非常光滑的两条曲线啊。大家实际看这个学习曲线的话，没有那么光滑，但是大致可以看出来，对吧？在训练集上的话，准确度是随着你样本个数增多是降低了，但你在交叉验证集上是随着样本的增多是变，逐渐的准确度在提高，对吧？最后他们俩都差不多是在0.8几，看0.80到0.81之间这样一个位置，说明我们现在这个模型呢，在我们这个状态下还行，不是欠拟合，也不是过拟合，效果还可以。所以呢，我们接下来那效果还可以，我们会做一些什么样的事情？刚才我们说了过拟合和欠拟合，我们做什么样的事情？那效果还可以，说明还有提升的空间啊。所以我还没有过拟合嘛，我们会去再想办法去造一些特征啊。我们这个地方说了。说了，我们可以再挖掘一些东西，比如说名字。大家仔细去看名字的话，你会看得到有不同的一些称呼，有一些人会有一些类似于将军或者什么的一些称呼，肯定这些能表征他的一些社会地位啊。然后年龄的拟合呢，我们用连续值可能不合适，所以确实可以去切段，把年龄切成一些段。刚才有同学问到，我说年龄这个字段，我们到底做连续值还是离散值来处理？确实，我这个时候觉得可以去切些段试试看。对吧？交叉验证呢，然后这个是我们刚才说了，我们要线性的模型，我们要对权重做一个分析，对吧？我们把权重拿出来以后，你会发现什么呀？sex 这个属性，你有发现吗？女性拿到了非常高的权重，男性拿到了一个非常低的一个负的权重，说明这个属性判别能力就是决定性非常非常的强。很多东西都是由性别决定啊，很多是最后的结果是否存活都是由性别决定的。然后我们再看 class 一等舱的人拿到了比较高的权重，三等舱的人拿到了一个非常高的负权重，就是如果你是三等舱的穷人的话，基本上挂掉的可能性就很高了。然后二等舱的话，他没学出东西来，意思就是二等舱好像没啥用，我没学到什么东西。好，所以这个时候呢，根据这个属性，我们就想想可以做什么细化的工作了，对吧？比如说 sex 属性的话，我们发现它作用很大。一会儿我们想想可不可以和别的一起做一些组合属性啊？然后 pclass
这个几等舱这个属性的话，一等舱的话获救概率会上升，三等舱会降低这个概率，说明这个东西也有用，一会儿也可以做一些组合属性，然后大家可以看再看一下其他的一些东西啊。age 是一个负相关，我们说了这个东西这样处理是不一定那么合理啊。反正这个地方我模型学出来的东西说年龄比较小是有优势的，你年龄越小的话越有获救的这个优先权，但实际上妈妈也会有优先权，对吧？所以我们要考虑年龄这个字段，也许可以切一下，也许还可以和性别这个字段组一组，对吧？权重之和，权这个地方的权重之和是没有不一定大小是多少的，它只是给了一个系数而已。这个东西我们下期再说，你仔细理解一下这个模型啊，这个地方的权重之和是没有物理含义的啊。好，然后我们刚才说了这个时候呢，我们怎么知道哪些优化方法是有效的呀？那就要借助于交叉验证嘛。交叉验证的话，我们在 scikit-learn 里头专门有一个函数叫。有一个集合叫 cross validation，里头有一些函数都可以做这个事情。比如说这个地方，我们先把训练集和测试集去做了一个切分，然后切分完了之后呢，我们去，大家可以理解成是我取了不同的这个特征去做了一下预测，然后我们会做一件事情。刚才我们说了，我们除了交叉验证去看哪些东西有效，哪些东西没有效。还有什么用呢？啊，还要做一些什么事情呢？别忘了呀，我们说了要分析一下 bad case，对吧？所以我们把这些预测错的，你看，prediction，我们预测的这个东西不等于原来的这个，不，应该在底下啊，稍等，不等于原来的这个标准答案的这些值，我们全都拿出来拎出来，你会发现第十四号这个。乘客，我们预测错了，然后所有的属性全都在这儿，你自己可以去看。实际49号也预测错了，所有属性都在这儿，你可以自己看。我们自己去观察，去看，可能那些东西还有帮助，可能可以做优化。比如说下面我提的一些优化的一些操作啊，这是我在上面观察这些数据以后拿到的。说年龄这个属性呢，也许可以不使用现在的组合方式，而是跟拟合，我们记得我们刚才是对年龄做了一个拟合，对吧？我们也许可以根据它的一些称呼，比如 Mr、Mrs、Miss 一些平均值来做填充啊，这个也许更合理，对吧？因为基本上MISS、Miss 的那些都是没结婚的，或者是不愿意透露年龄的一些年轻的一些女性，Mrs 基本上就结婚的中年妇女呗，可能是妈妈，对吧？等等等等，大家可以仔细再去看啊。我们说 P class 和 sex 两比较重要，所以我们要做一个组合属性，对吧？如果我们可以单加一个 child 的一个字段呢，判定他是不是一个小孩儿，年龄小于12岁的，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字段设为一啊，其他都设为零啊，对吧？然后登船口岸，你可以先考虑去掉啊，比如 s。大家可以跑下来啊，刚才可以看到有一个港岸，有个登船口岸是没有权重的，拿到的是零权重，所以那个是没有用的，基本上。然后我们刚才说了，可以加一个家族的这样一个 family 的这样一个 size 嘛，对吧？家族的年大小大概是可能是你的堂兄弟各数啊，你的父母的各数啊，再加上自己各数等等。OK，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他们挖的细了，真是有的东西可以挖。你去看名字，你会发现有一些。别的一些称呼在里头，比如说 major，可能是能表征身份的一个东西啊，等等，等等等等，你可以接着你根据这些 bad case 的分析，你又有一些优化的方式，对吧？这些优化的方式你接着去做交叉验证，做 cross validation，看看有没有效果上的提升。所以呢，做这一整套下来之后。后面东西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我们一直都在，比如说这个地方我们没换模型，一直都用的罗杰斯的回归，但是我们在特征上做了很多很多的事情，包括我们建完模之后，我们对模型的优化，刚才我们提到的东西都用到了，对吧？我们分析 bad case，我们去看这个哪些权重比较高，可能可以做什么样的细化的一些操作，等等等等，就是我们 PPT 里头讲的东西在这里面都有啊，大家可以去看。最后我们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方案。当然，最后我这个地方加了一个 backing，大家往下看啊。我们做模型融合，这个地方也用到了，用了一个 backing。这一段描述我就不说了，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看。OK，然后我们用了一个 backing regressor，一个 backing 的方式去做了一个融合，你会发现最后的结果有一定程度的提升。
就是这种模型融合的方式确实对最后结果有帮助。OK，这个就基本上是我自己当时在做 Kaggle 的这个泰坦尼克这个比赛这个项目上的一些应用。下面是我摘的另外一个同学的一个解法，他这个东西当然用了一个比较深的一个模型啊，他用的是随机森林，就我们刚才讲的 Random Forest 这个分类器做的，但是它这个效果比较好，最后的结果应该是比较优的，大家可以看一看。OK，然后这个是我们刚才说的一个离散值，就是判断最后这个结果，这个人是否能活下来的一个例子。我们有另外一个例子是判断连续值的，这个我讲快一点啊。第二个例子是我们 Kaggle 的一个自行车租赁的一个预测的一个比赛，这个大家之前已经看过了，对吧？这个比赛的话，我们之前做了一部分特征工程，在这上面做的，读数据一样的读，读完数据以后看数据有哪些字段，对吧？然后。同样，我们根据这个 data 圈去看看它的类型，去看看它现在有多少样本在里面，统计一下个数，然后去紧接着呢，我们大家可以调前面的那个函数啊，比如说 describe 描述那个函数，去看看它，让它自己描述一些信息给我们，对吧？好，然后大家有印象吗？我们上一节课对 datetime 就是日期这个东西做了一些细化的处理，比如说拿出来了。这个月份拿出来的天拿出来的小时等等啊，所以这个东西大家可以看，这一套东西就是前面我们讲的特征处理的一套东西啊。特征处理完了之后，我们这个地方机器学习算法这一块呢，其实这个地方我写了啊，就是应用机器学习算法的过程多半是在调参，因为不同的参数其实就是另外一个不同的模型带来的结果不一样的啊。有 in 和 out 的程序是怎么运行的？你只要点上面这个东西就可以运行，点上面这个向右朝右的这个小三角。OK，然后我们来看看我们下面做交叉验证，对吧？我们说了交叉验证帮我们选模型嘛，这个地方刚才特征工程那套东西我不讲了，因为上节课讲了。下面是我们模型，模型的部分的话，交叉验证就是这么做的嘛，cross validation。我们取了三个不同的模型，不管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个模型啊，咱先把它用起来。这个一个叫领回归，linear model 里头会有，一个是知识向量机回归 SVR supporting vector regression，还有一个是随机森林 random forest。虽然现在大家还没有具体去学这些模型，但现在有这样一些模型，我们又知道我们交叉验证可以去做这个事情，所以呢，我们可以用交叉验证来判定一下这个东西。大家可以回去跑一下，我这个地方是做过，跑过了，自己跑过了。这个随机森林 （random forest） 呢，效果是比这个知识向量回归和领回归要好很多的。但有一个问题，我们看得分啊，随机森林回归这个算法在训练集上得分高达0.981，这么高，但它的测试集上的得分只有0.88左右，说明它现在是一个过拟合的状态。它现在是一个过拟合的状态，所以我们需要对随机森林去做一个缓和过拟合的这样一些操作。这个地方怎么做呢？刚才我说的有点快了啊。刚才我们这个 cross validation 交叉验证只是为了告诉我们哪个模型最好。那你想想，随机森林这个模型也会有不同的参数啊，对不对？不同的参数选择，所以我们又用了一个Great search cross validation，就是我们去找最佳的参数，对吧？OK，然后你会发现这个时候是吧？我们的这个随机森林选到了最佳的一组参数，这一组参数得到之后呢，你画一下学习曲线，你就可以看得到它其实是一个过拟合的状态啊，训练集上的准度非常高，但测试集的准确度呢是在交叉验证集上的准确度呢是在逐步的提升，但它们之间一直都有一段差距在。所以呢，这个时候，我们知道这个模型是过拟合了，我们也想办法去做一些过拟合。刚才有同学提到说，随机森林一般不会过拟合啊。对，随机森林它其实是在做一个 average，做一个均衡，所以它其实初始的随机森林的设想应该是它会比单个的模型。过拟合的程度要小，但在这里为什么会过拟合呢？因为它是一个随机森林回归，然后我们把全部的特征都用上的话，有可能是我们的数据
偏向性太强了，会导致它在拟合的时候，拟合连续值的时候非常坚定的拟合了某些数。这个我们另说，我们有没有办法去缓解这个东西呢？可以试一试，不一定有效，但可以试一试。这个地方怎么做呢？我们去找的参数，你去找里面的参数，你会发现，你可以去设定你这个随机森林里头有多少棵树，这是你的 n estimators，设定这个数。一般来说，树的个数越多，越不太可能过拟合。大家有看到我们刚才讲 bagging 的时候的那个随机森林，对吧？你当你取100棵树的时候，它其实是很平滑的一个状态。然后你可以不取全部的特征啊，你可以只取到60%的特征，也就是说总共有10个维度的特征。我每次建一个模型的时候，只取其中60%的特征，对吧？然后。最深树深，对吧？树的深度，一棵决策树的它的深度，你也可以去调，对吧？Max depth 等等等等，就是这些参数，大家可以试一试。有一些参数是可以去减缓过拟合的，它不一定能完全解决过拟合的问题啊，但它可以减缓这个过拟合的现象。然后这个地方我给大家提一下是，就当一个作业吧，大家回去可以自己试一下。因为我这个地方做预测呢，如果大家记得这一份数据集的话，大家会知道我这份数据集呢会。有一部分注册用户的结果和一部分没有注册用户结果，我这个地方呢非常非常粗的是把两个东西直接加在一起了去做的预测。大家可以分一下人群，分注册的用户去预测一次，再分没有注册的用户去分一次，然后把这两部分的结去预测一次，然后把这两个结果加在一块儿，得到最后的结果。所以我就说你们自己可以去试一试这个，对吧？因为我现在把数据集都丢在这儿了。然后有同学会问到说你这个里面好像没有数据分析啊。我没把它写在前面。其实我们看了一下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地方有大家刚才同学提问问到的 group by，对吧？我们把这个风速去做一个统计，我们去对这个湿度做一个统计，对温度做一个统计，然后看一下这个温度和湿度的一个分布状况，大概是什么样一个状况，对吧？等等等等，我们其实是可以做一些数据上的一些统计，一些分析的啊，去帮助我们。找到最初的合适的那些 feature 那些特征，以及一些相关度，对吧？等等。好，这个例子基本上就这样。然后大家呢，我希望大家回去以后自己再跟着这个例子跑一跑，然后理解一下整个过程啊，就机器学习这个整个过程。然后咱们今天的课呢，暂时就先这样了。大家对于课上的讲的内容，或者是这个。iPython Notebook 里面的示例有问题的话，也欢迎大家去我们的这个问答社区上提问，或者是大家互相之间一起讨论一下这个问题，好吧？好，谢谢大家啊。